我叫林渊，前世程序员，重生回到09年高考出分日，我拒绝复读，靠游戏脚本挣到第一桶金，之后开发出农场助手和宝淘管家。短短几个月，我的公司估值超30亿，引得资本疯狂追逐。但我没想到，原本要投资我的阿里，竟会在背后摆我一刀。林总，怎么样了？投资的事还在谈，阿里那边想将咱们的软件直接植入到喵喵卖家后台，签一份为期3个月的服务合同。可以。另外，您的助理人选已经物色好了，按您的要求，男性，年轻，沉稳，有相关工作经验。让他明天到岗上班。是。林总，为了保障双11期间的数据稳定性，避免接口崩溃，我们需要对贵司软件的底层架构进行一次安全评估，请将核心源代码包和数据库结构文件发给我们，我们会安排专人优化。真当我3岁小孩？安全评估，老子一旦把源码发过去，阿里3天就能直接照办，然后稍微改改 UI， 当一个新软件上线，不劳费心。我们的服务器已经做了压力测试，如果有问题，我们自己承担。林总，这不是建议，是流程，如果不配合，到时候接口出了问题被限流，我们概不负责。没问题。日常维护、UI 更新、非核心功能模块的开发，你们2个组分头去做。但是涉及核心算法的 CoreDes 库以及数据库的高级权限，除了我，谁都不能碰。封装起来我们怎么调试？万一报错了怎么办？接口文档我会给你们，你们只负责调用，不负责研究里面的逻辑。散会，各就各位，准备双11。明白了，林总。核心必须握在自己手里。哎呀，这就是林渊同学吧？百闻不如一见，果然是一表人才。校长，您怎么来了？你可是咱们金财最优秀的学生，我当然要来见见你。林渊同学放心，学校会全力支持你的创业。咱们学校的创业孵化基地给你留最好的位置，以后的评优评先、奖学金也都优先考虑。谢谢校长。另外，以后我可能不会经常在学校，上课考勤这些也要麻烦各位领导通融通融。公司那边正在上升期，实在太忙了。好说，这些都是小事儿，特事特办嘛。以后你的考勤全免，学分我让教务处给你特批，你就安心搞事业，给学校争光就行。马总，数据跑出来了 ，LY 科技那边的商家管家上线仅1周，接入商家数从最初的3万暴涨到了19.8万，付费转化率极其惊人。虽然大部分商家提供7天免费试用，但试用期结束后的续售率高达 95%。目前市场上活跃的宝淘卖家大概在100万到200万之间，保守估计有1/10的核心商家都在使用。那个关于长周期付费的申请呢？驳回了。林渊那边申请开通包年和包季的收款通道，想把客户锁死1年。我们以系统升级暂不支持为由，只给他开了按月续费的权限。他什么反应？没反应。倒也是个聪明人，知进退。马总，市场部那边要求让他把源代码发过来做安全审计，被他一口回绝了，说是商业机密，怕泄露。你们啊，别把别人当傻子，把源码发给你，换作是你会发吗？发过来你不会帮他优化，你只会转头换个皮，说是阿里自研的。估计到时候你还会说你带领的团队没日没夜加班做出来的，再来跟我邀功吧。行了，只要最后的结果符合预期就行了。我们现在最大的敌人是各个平台，这个产品一定要把它的利用价值压榨到最大，同时保证双11的到来可以承接这波流量。技术部抓紧点，我们的自研 ERP 要在12月以前搞出来。等双11一过，只要我们的系统测试没问题，就启动解约流程。公司员工越来越多，需要的场地也越来越大，正好可以入驻大学生创业园，可以节省不少成本。宋署长，这里就是批给我的场地吗？对，这一层500平都是你的。虽然现在看着空，但你是第一家入驻的标杆企业。区里已经规划了，明年地铁2号线通车，这里就是绝对的核心。只要你争气，这栋楼未来都是你的，我早就给你安排好了。宋哥，您放心，我绝不掉链子。明年这个时候，我要让这栋楼都挂上 LY 科技的牌子。
各位领导，我年轻不懂事，以后少不了麻烦各位。我先干为敬。来，哥几个一起走一个。我这小老弟，以后咱们署里得多照应着，一起走一个。老弟，好好干，我可是未来指望你了啊！宋哥放心，宝陶商家管家虽然现在能赚钱，但太容易被取代，必须要继续开发新的项目，而接下来是移动互联网的时代。想起来了，在 App Store 的早期，有一款叫《狂暴小鸟》的游戏。这只红色的鸟未来会创造数亿美元的价值，甚至衍生出电影、乐园、周边。开发这游戏是一家叫 Rovio 的芬兰公司。之前51款游戏全部扑街，就这一款成功，直接全员躺平。现在的 Rovio 估计几十万美金就能拿下控股权，甚至直接收购。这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绝不能错过。韩云，来我办公室一趟。林总，您找我？韩姐，你是外企出来的，懂外汇吗？懂一些，以前在外企经常要处理跨境结算。林总是有业务涉及到海外，我想把一部分资金换成美金或者欧元，有什么方法？林总，这事儿比较复杂，咱们国家的钱要想出去非常难，涉及到外汇管制。为什么美元叫美金？因为它锚定的是石油、黄金，是全球硬通货，而我们的钱锚定的是国内的商品和劳动力，在国际上流通性受限。要在海外做生意，必须得有美元。我现在需要一笔美金，大概100万。公司的现金流够吗？目前账目上总共有不到500万的流动资金，因为阿里那边的支付端是客户付款后下个月才打款，所以压了很大一笔资金。但本月按照目前的销售情况来看，下个月应该可以拿到3400万左右的付款。我需要大约在12月底之前拿到不低于100万美金的外汇。要办成这件事，应该怎么做？第一，如果是100万美元，每个人每年有5万美元便利换汇额度，您可以找公司里信得过的员工借用身份证去银行换，几十个人的话也能凑出来，这是最快最便捷的。第二，如果要直接支付打款，长期做海外投资，就必须在港岛成立一家离岸公司或者 BVI 开卖群岛的公司。详细说说。每一笔交易都有明细，必须报税。这么大金额的转账汇款，必须有合理正当的交易申请。国外的税务审查非常严格。如果您以个人名义或者用国内公司投资，审批流程慢得要死，将来收益还要面临双重征税，甚至高达40%以上。但用离岸公司不仅可以避税，资金进出也自由得多。注册离岸公司麻烦吗？自己注册大概1个月，买现成的壳公司1周就能搞定。如果您确定要做，我可以帮您联系以前外企的老同事。钱不是问题，交给你去办，越快越好，必须合规合法。好的，林总。目前来看，阿里似乎没有长期合作的打算。LYERP 宝陶管家不过是他们用来占领市场的工具。双11一过，自研系统上线，这东西就会凉。还是太弱了，所谓先知就是个笑话。算了，车到山前必有路。好久没在学校露面了，明天回学校上课，放松一下。我去，林子竟然来了！林哥，你居然来上课了，我以为老张吹牛逼呢。别废话，今晚我请客，地方你们挑。那必须的，宰大户啊！林渊同学，来上课了。是，老师好，刚下课。周校长特意交代过，你的情况特殊，在外面有创业项目是好事，但也别把学业完全掉下。以后请假直接来办公室找我批条子就行，不用走流程了。谢谢主任关心，我一定注意。去吧去吧，年轻人多聚聚，记得早点回宿舍。我去，林子，你老实交代，周校长是你亲戚，王主任什么时候这么好说话了？还直接批条，这也太离谱了吧！我的个乖乖，这得50、60万吧！我就说你是深藏不露的富二代，林哥，以后我在学校就跟你混了。上车。林总，离岸公司的注册资料已提交，预计1周后下来。小林啊，学校这边想把你树立成大学生创业典型，在校报和官网上宣传一下，你看怎么样？
校长，这不合适，毕竟我生意还在起步阶段，不想太高调，枪打出头鸟嘛。行，既然你不愿意就算了。现在的年轻人能像你这么沉得住气的不多了，那这事儿先放放，以后再说。林总，钱到账了，阿里那边结算了4950万，加上之前的结余，咱们账面上的流动资金已经突破了5000万。林总，按照目前的营收规模，如果老老实实按25%的企业所得税去交，下个月光税就得交出去1000多万。不过咱们不需要全额交，利用宋署长给咱们批的大学生创业园和高新技术企业政策，可以享受2免3减半的优惠，前2年免征企业所得税，后3年减半。做得好，税务这一块你全权把控。我只有一个要求，合规合法。我可不想进去吃公家饭。还有个事儿，离岸公司手续走完了，但要开通外汇账户把资金转出去，您必须亲自去一趟港岛。那边的银行规定，法人必须当面签字，录入指纹和虹膜，账户才能激活。港澳通行证办好了吗？杨秘书早就给您办好了，加急的，已经在您抽屉里了。另外，我会安排公司员工兑换美金，等您港岛账户一开通，这边的100万美金会立刻通过贸易向下打过去。行，我马上动身。林总，您回来了。2天内跑了趟香港，累死了。林总，出事了。刚才后台收到了一封邮件，是阿里的法务部发的。内容是什么？是关于终止第三方软件服务合作协议的通知函。马上回公司。是，林总，这是阿里法务部发的通知函。他们切断了接口。切了，所有客服无法与客户取得联系，宝淘店铺被隔离审查，投资的事儿也全部叫停。阿里这是在卸磨杀驴。有可能投资的事从一开始就是为了拖延时间，好让技术部抄我的宝淘管家。通知全体主管，明早开会。老王，一切都搞定了。万牛后台已经和林渊那边的数据库完成静默对接，数据流强行切断，全部导流到了我们这边。真不跟马总汇报一声，这可是直接毁约。我说了，一切后果由我承担。马总不也和你们说了，最快速度做出竞品，早晚结果都一样，你有什么好担心的？而且我比计划提前了1个多月，难道他马总还能怪我不成？可是没什么可是的，如果不是你们技术部这帮人今天才搞出来，那小子上个月的货款都不用给他。黄庆之，你少在那儿站着说话不腰疼，你懂个毛的技术？那小子留了一道安全锁，要不是我们技术部通宵了1周，别说今天，下个月你也别想上线。行了行了，我也是为公司考虑，你知道的，上次会上马总当众下了我的面子，这口气我咽不下去。一个蚂蚁一样的小公司居然敢不听话，这就是后果。没有核心护城河，没有不可替代的硬资产，光靠一个软件一个信息差，在真正的资本面前脆弱的像一张纸。林总，通知下去，除了韩云、魏东、方正和你，其他人全部带薪休假，这个月工资照发，有谁想走的，按满月工资补足。是。林总，坐。看开点儿，商场就是这样，无情冷血，更何况是阿里这种巨鳄。我明白，没猜错的话，你是来和我告别的吧？对不起，林总，我不用解释，我明白。既然项目没了，你留在这里就是屈才，你没什么对不起我的。下一步什么打算？我准备回米国再拉一笔投资。上次创业失败输给你，总觉得不甘心，我打算再试一次。哈哈哈哈，好，那咱们就江湖再见。保重。阿里，这次我记住了，下次我会干翻你。哟，小渊回来了。妈，回来就好，回来就好。还没吃饭吧？让你妈给你下碗面。互联网平台新规，网络安来碗全，数字便民服务新升级，未来互联网快钱来得快，去得也快，靠依附平台吸血，终究是寄人篱下。阿里能毁约1次，就能毁约第2次。要想不被人卡脖子，就得有自己的实体，有自己的 IP。
有别人抢不走、偷不掉的东西，无非是些许风霜罢了。正好趁着这个时间去一趟芬兰，把狂暴小鸟的事情搞定。林总，签证已经办好，机票订的是今天下午2点，直飞芬兰的航班只有魔都才有。好的，我已经到您家楼下，您准备好随时可以出发。小渊又要出门啊？出趟远门。妈，等我回来。林总，冷，真他妈冷！难怪北欧出童话，这么冷的天，只能窝在家里编故事。这个年代的手机摄像什么都拍不出来。等等，之所以拍不出来，是因为现在手机感光元件太小，暗一点就瞎。但后世的超级夜景模式就能完美解决。超级夜景模式其实就是多张合成，欠曝的保留亮部，过曝的提亮暗部，两张叠在一起就出来清晰图片，这就是 HDR 的思路。还没人搞这个吧？等这波缓过劲来，这又是一个能卡住手机厂商脖子的专利技术。Excuse me， 你是？我是林渊，之前在邮箱里跟你沟通过。哦，你就是之前打过电话的那个神秘的东方来客。坐，快请坐。林先生，您这次来是？我是个游戏迷，虽然贵公司的游戏在市场上反响一般，但我非常欣赏你们的设计理念和物理引进。我觉得你们是一群被市场低估的天才。林，你是懂我们的，那些发行商根本不懂什么叫艺术，他们只知道赚钱。所以我想委托你们帮我开发一款游戏，预算充足。林，非常感谢你的信任，但是我们手里正有一个项目，已经到了最关键的时刻，在完成它之前，可能没有精力接外包。哦，能让我看看吗？我很有兴趣。你看，这些猪偷了鸟蛋，所以鸟很生气。我们利用物理抛物线，用弹弓把鸟射出去砸猪。米卡尔，这个游戏我很喜欢。真的吗？真的，卖给我吧。卖给你？对，连同版权、源代码、后续开发权，一次性买断。你是个天才，你应该不断去创造下一个伟大的游戏。你愿意出多少钱？这游戏的开发成本是多少？大概算上人工和时间，差不多10万欧元，30万美金，一次性付清。米卡尔，我从华国飞过来，跨越数万公里，是真的想交你这个朋友。这样，我再加10万，40万美金，这已经是我的全部资产了。如果不行，那我也没办法了。成交，林，你简直是上帝派来的天使。既然说定了，那咱们现在就签合同。希望这款游戏以后爆火的时候，米卡尔不会想杀了我。1个月前这里人声鼎沸，现在人去楼空。不过没什么好伤感的，这一切只是开始，绝对不是结束。超级夜景模式的技术门槛不高，核心是多阵合成算法。用未来的眼光回到现在，思路本身就是降维打击。这个年代手机像素很低，等硬件跟上来，美颜相机、修图软件全都会爆发出来，3天能写完。但不能急着发，先研究米国那边的专利保护，看来要再跑一趟米国，把专利注册下来。林先生，您的诉求我了解了。您想为这种多张照片合成的技术申请专利？对，我要申请发明专利，而且要求申请临时专利，锁定优先权日。但是林先生，软件专利在 USB-C 审核很严，您这个技术容易被绕开。如果只申请3张照片合成，别人搞个4张合成、5张合成，就算绕开了您的专利。所以我该怎么办？我们可以将专利注册为一种在移动终端设备上通过连续捕捉多帧不同曝光参数的数字图像，并利用像素级对齐与色调电解算法合成单一高动态腹部图像的方法与装备。这样会不会被驳回？保护范围是不是太广了？所以您需要我，这件事上我会帮助您的。受理回知，您的优先级日已经锁定了。在这个 App 还普遍免费或 0.99 的时代， 1.99 算高价，但那些买了菠萝手机却拍不出好照片的有钱人根本不在乎。天时地利人和，天时我有，地利我也占，人和必须推到最高。等这波缓过劲儿来， HDR 这个专利能卡住所有手机厂商的脖颈。菠萝、四星，后面崛起的华米 OV， 只要想在手机上搞 HDR， 都得喊我一声爸爸。
林总，您回来了。林总，公司最初就是您一个人支撑起来的，只不过是从头再来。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放心吧，那点事儿早就翻篇了。我今天找你有正事，我需要往开曼群岛的离岸公司账户再转入100万美金。另外，菠萝 App Store 的结算和税务怎么处理最划算？搞清楚了，菠萝抽成30%，剩下的70%如果注册主体是美国公司，还要交联邦税和州税，但用港岛或开曼的主体签约，填一张 W8BENE 表格，菠萝抽完30%后，全额打入离岸账户。港岛实行地域来源原则，境外利润免税，70%一分不少拿回来。专业，来，云姐，帮我填一下这个表。好了，林总，只要产生销售，下个月菠萝就会自动打款到您的离岸账户。那林总，接下来咱们公司的业务方向是游戏，还有软件。我打算把重心暂时放在海外，具体计划有了再通知你。这段时间你还是居家办公，工资照发，不用来公司打卡，多陪陪孩子，等我这边忙起来有你累的时候。林总，您就别操心我了，我看啊，该焦虑的人是您才对。HDR 上线1周多，基本没人下载，外网没有任何讨论，仿佛从来没存在过。等吧，天时地利人和，人和还没到。狂暴小鸟的完整源代码包到了。历史上，这款游戏先在芬兰几个小国家拿下榜首，被英国运营总监发现给了推荐位才大爆。不能直接换区发行，蝴蝶效应要小心。但代码到手了，后期维护、二次开发、SDK 接入，谁来跟？指望 Rovio 不现实。卖爆了，他们就会怎么想？手上没有靠谱的技术人员，之前那批老油条不能再用了。请进。哟，林渊来了，快坐快坐。校长，我就不绕弯子了。我想组建一个技术研发部，急需大概10个人左右的技术团队。咱们学校有这方面的人才推荐吗？林渊啊，你也知道咱们是财经类院校，会计金融是强项，计算机连学科都没开。那您有这方面的资源吗？我和南信大计算机学院的王建国教授以前是同事，他现在手底下应该有不少学生。不过你要是找能干活的，那就不太好办了。研究生在课题组里就是导师的人，想成建制挖过来，得过导师那一关。麻烦校长帮我问问，有没有毕业生愿意就业的，哪怕2个硕士1个博士，其他本科生也行。至于王教授那边，我公司研发部缺个首席技术顾问，薪资好商量，平时不用来公司。这个只能挂名，毕竟学校有规定，不太方便。都好说，有您这层关系，合同都不用签，到时候该给的辛苦费不会少的，1个月1万，您看怎么样？应该没有问题。不过这事我还要跟王教授好好商量一下，等商量好了再给你打电话。好，麻烦校长了。老刘，你确定没搞错？审计都过了，每一笔都合规，千真万确领导，是我们副署长赵启龙亲自带队的，4950万合规合法，1个月5000万营收。咱们区这几年日子过得真苦啊，今年汇报总算能给领导一个交代了。太及时了，还有几个月过年，简直是天降福星。是啊，而且这还是大学生自主创业，符合国家扶持政策。公司老板才19岁，完全可以整理一下往省里报。这个 LY 科技是谁引进来的？领导，是我。很好，这就叫不拘一格降人才。咱们区就缺你这种有魄力的干部。对了，法人代表林渊才19岁，哪个学校的？金南财经大学，就在咱们辖区。金南财经？那个2本？对，2本。给金南财经发个公函，就说区里要调研大学生创业工作，点名要见林渊，我要亲自跟这个小伙子聊聊。
你跟我交个底，你这个公司到底在做什么？没干什么啊，就是软件开发。督办点名要见你，你做好心理准备。你这个公司的体量有多大？流水有多少？体量不大，就上个月流水多了一点。一点是多少？几十万，还是百把万？5000万。多少？确切的说，4950万。同志们，都是老熟人了，言简意赅，不搞那套虚的。今天这个会来了一位新朋友 ，LI 科技的负责人林渊。别看林总年轻，就在上个月 ，LY 科技单月营收差一点就突破了5000万。林总，你也跟大家讲两句。各位领导，各位前辈，大家好。LY 科技能有今天，离不开领导扶持和帮助。我只是运气好，踩中了互联网的一点红利。以后我会更加努力，把自己的企业办好，全力配合工作。同志们，咱们是经济大省，但在互联网这一块是洼地。隔壁大浙省出了个马总搞阿里，万亿级产业；大广省有个企鹅，两家都快把互联网垄断了。咱们呢，但这一块完全走在人家后头。所以对于像林渊这样有潜力、有技术、有冲劲的年轻人，区里必须全力支持。陈总，你们虽然都是做软件的，但路子不一样，你要多向林渊小同学学习，别整天盯着那点人头费，要搞自主研发，搞核心技术。是，您教训的是，以后有机会一定多向林总请教。林渊，既然领导把你树成了典型，你也得表个态。明年有没有信心给区里多做点贡献？领导放心，我一定尽力而为，争取明年再创新高。哎，尽力可不行，要全力。只要你做出成绩，哪怕是省里市里的荣誉，我也能给你争取。是，我一定全力以赴。王教授，久仰。林总客气。王教授，情况校长应该跟您说了，我这边急需一个技术团队，大概10个人，要求不高，有实操经验，编程基础扎实，最重要的是人品好，能稳得住。林总，我也跟你交个实底。今年特殊，教育部刚搞了408统考，题目很难，计算机读研的学生不多，本科毕业直接去工作的多，读研读博的反而少。这行吃青春饭，早出来1年就端1年钱。不过老周找到我，我也不能不给面子。我手头正好有个刚带完项目的博士生，博一，叫张正，苏北农村出来的，家里条件困难，但技术没得说，认死理，非要读博士，想以后进高校。他想赚钱补贴家里，顺便攒攒老婆本。如果能让他带队，再从大四毕业生里挑几个底子好的本科生，凑个10人团队，问题不大。不过林总，待遇方面，只要人靠谱，钱不是问题。本科生实习期5000，博士生8000。多少？8000，但我有要求，张正必须跟我签竞业协议。如果能长期留下来，以后有期权激励，我要把他当核心技术骨干培养。只要他愿意干，以后只会越来越多。这孩子从本科就跟着我，性格我了解。不过他毕业了想留在高校，你不能强行留他，这点你能答应就没问题了。我这里来去自如，但有一点，不能把我的核心数据和公司机密透露给任何人。行，那就这么说定了。怎么样？这王教授靠谱吧？挺好，实在人。对了，昨天去区里开会，情况咋样？别提了，听当地企业汇报工作，我跟个吉祥物一样蹲半天。我可是听说了，上面对你评价极高，要把你树成创业明星。我想着学校也要跟进一下，搞个宣传盘，校报做个专访，给你弄个优秀校友的大幅海报挂在校门口。别，千万别！校长您饶了我吧，上次军训的事儿，好多人认得我，到现在都有人指指点点。您这一报道，我感觉学都不用上了，全校师生都得围观我。我是真想清静清静。您要是真这么搞，那我只能转学了。行，依你。学校这边不大张旗鼓，但区里的报道肯定少不了。那麻烦您跟区里打招呼，报道的时候别加咱们学校名字。反正社会上同名同姓的人多。那我可管不了，我只能答应你在学校暂时不报道，但毕业了这事儿肯定要报。到时候你肯定是优秀校友。可以，毕业后随便你们怎么说，我只想大学生活简单一点。太感谢您了，校长。得了便宜还卖乖。行了，赶紧走。
还是没有。Pro HDR 1周多才10几个下载，狂暴小鸟在芬兰也只有63。前世狂暴小鸟被英国市场编辑发现，从而爆火的时间点我记不清了，但也不应该一点水花都没有啊。难道是蝴蝶效应？好在这辈子不算亏，卡里躺着几千万，哪怕比特币1分不值也够花了。但我小心眼儿，睚眦必报。阿离的毁约我忘不了，我必须干翻他。团购，2009年年底，漂亮团还没成立，国内团购市场一片空白，没有护城河，没有技术壁垒，意味着谁都能干，最后谁拳头大谁说了算。但先发优势在我现在账上趴着几千万，比漂亮团起步时有钱多了。第一步，开发软件，智能机时代还没全面到来，但必须提前布局。第二步，快速扩张，找到一个快速裂变的模式，占领尽可能多的地方。第三步，盈利，团购券到店消费抽成，但二维码和动态支付码都还没出现。想法落地，永远比想象难。团购不仅能带来现金流，更是把线上线下打通的入口。等到智能手机普及，这就是移动互联网的第一张门票。谁握着这张门票，谁就有资格在未来的大战里说话。哎呦我去，累死我了。老林，那个打住，上次借你的200块还没还呢，旧账未清，概不赊账。谈钱多伤感情，你是不知道现在外面物价，请妹子吃个饭，再看个电影，200块，连个水泡都打不起来。我这不也是为了咱们宿舍的脱单大业在奋斗吗？再说了，等我以后打下了江山，那必须带着兄弟们吃肉，到时候给你介绍10个8个学妹。赞助你可以，但有几个问题你得老实回答我。林公子您请讲，除了我和妹妹不为人知的秘密不能说，其他的知无不言，言无不认。你平时上网除了打游戏还干嘛？怎么撩妹的？周围人用什么网站比较多？企鹅啊，我不是跟你说过吗？加了好多的新生群，还有校里网。哦不对，前2个月刚改名了，叫丛丛网的。大家都在用？废话，咱们学校有电脑的，谁没个丛丛账号？谁不玩偷菜？你要是没号，出门都不好意思跟人打招呼。而且你看老张，我不在的时候，他也拿我电脑登丛丛看班花照片呢。网吧里更是，除了打游戏的，就是刷丛丛。行了，滚吧。今天真是太爽了。晚上7点，正是饭点，人很多，全是年轻面孔。但上档次一点的餐厅人流量不大，学生的消费能力有限，1个月几百块生活费的人比比皆是。食堂一顿才几块钱，有政府补贴，学校食堂不会贵。餐饮现在绝对做不起来，渠道有了，大学生主要聚在丛丛网和企鹅群，学校论坛也有一些流量，但怎么把这些串起来？智能机还没普及 ，PC 端是主力，但 PC 端的推广怎么拉人，怎么下单，怎么贺销，全是问题。想法落地永远比想象难。老板，这红富士怎么卖？5块5一斤，这么贵？那是陈果，我这是刚下的新果，脆着呢。不想吃贵的，那边有香蕉，2块5。水果这行看着热闹，其实就是卖水。水多了压秤，水少了干瘪。最大的成本不是进货价，是损耗。这玩意儿在产地估计也就1块钱出头，加上运费撑死2块，到了这儿翻了1倍还多。为什么？因为层层加价，因为要覆盖房租、水电、人工，还有损耗率。如果能砍掉中间环节，把嫌贵的大学生组织起来，直接跟1级批发商谈呢，1个人买5块5，100个人买3块5，1000个人就是批发价，用人数换低价，用流量倒逼供应链，这不就是拼夕夕模式吗？对大学生来说，什么品牌什么服务都是虚的，唯一的痛点就是穷。只要够便宜，别说让他们拼团，就是让他们去操场跑2圈，他们都干。最难的是宣发，
2009年没有微信群，没有朋友圈，匆匆网发帖，谁认识你？企鹅刚发广告秒被踢。团购的核心是人，没有人就没有量，没有量就没有低价，死循环。背书，我是创业明星，有学校这层皮，谁会觉得是骗子？官方背书就是降维打击，还可以在每个宿舍楼找个楼长，负责统计人数、收钱、发货，给他们提成，哪怕1斤2毛钱，穷学生也能把整栋楼跑遍。渠道加地推加模式，闭环了。老林，你笑得这么奇怪干嘛？是不是哪个姑娘又给你发照片了？哎，有钱真好，我要是有钱，我也天天有人陪聊。哟，小林，这一大早的又有何贵干啊？是不是急着要王教授的人？放心，老王办事出了名的认真，正在给你挑最好的苗子呢，估计还得2天。不是，校长，我是来跟您汇报思想的。咱们学校不是把我树成创业明星了吗？我寻思着不能光挂名，得实打实的为学校做点贡献。我想搞个项目。哦，说说看，打算干什么？我准备卖水果。卖什么？水果。小林，你认真的？你不是搞软件高科技的吗？这会儿怎么又开始卖水果了？对呀，我是高科技互联网卖水果。我打算搞个网站，咱们学校的学生登录网站就能拼团买水果。比如红富士水果店卖5块，一个人买也是5块，但凑够10个人就4块，凑够100个人就3块，人数越多越便宜。有点意思，这是在给学生谋福利，但这跟学校有什么关系？你自己去开个水果店不就完了？那不行，我自己开只能辐射周围一小片，但互联网不一样，登录网站随时随地都能下单。那你需要我做什么？帮我宣传，帮我站台，帮我做信用背书。学校的广播站、操场、校门口允许摆摊的地方，我安排人打广告，这需要校长您同意。宣传倒是小事儿，但有个现实问题，这钱怎么付？如果他登录网站付了钱，最后出了问题，学校帮你宣传还不是我倒霉？最关键的是价格动态的，一开始5块，后来变3块，差价怎么退？账怎么算？支付的问题我早想好了，货到付款。我每天统计后台数据，第2天拉一车水果到宿舍楼下，学生凭订单号来领，现场交钱。这样既解决了支付，也让大家看到实物，更放心。那你怎么知道谁买了？万一有人点了1000斤，第2天不来，你这一车菠萝烂手里怎么办？草率了，习惯了后世实名认证的环境，忘了现在是野蛮生长，不解决爽约问题，团购就是无底洞。年轻人啊，想法是好的，但做事还得脚踏实地，回去再琢磨琢磨吧。学号、校园网端口，学生必须用学号和教务系统密码登录才能下单，身份就是锁死的，谁下单不来拿，直接去宿舍找他。停！教务系统数据是核心机密，学生个人隐私是红线。你一个商业公司想对接学校数据库，万一数据泄露，我这个校长还要不要干了？我不碰数据，搞个黑盒验证。学生信息还在学校服务器里，我只提供一个接口，学号密码对了就给个验证通过。他是谁住哪儿我不知道，我只认学号，真出了纠纷再通过学校查人，技术上完全可行，您可以问王教授。就算技术上能行，但你图什么呢？图什么？你软件公司1个月几千万流水，哪怕这团购搞成了，一天卖个几千斤菠萝，能赚多少钱？几百块？1000块？为了这点苍蝇肉，你至于这么折腾吗？的确，在校长眼里，这就好比一个开金矿的老板，非要去路边捡矿泉水瓶子。但我总不能说，校长，其实我想搞翻阿里，这是我的第1步棋吧。校长，这是我的布局。布局？对，我现在的软件业务虽然赚钱，但不稳，市场也随时在调整，我需要实体的现金流。更重要的是，这模式是可以复制的啊。校长，您想想，这件事咱们学校如果试点成功了，就能复制到南师大、南邮、南大，整个咸林大学城。金财一天赚1000，
10个学校就是1万，100个学校呢？全国呢？这么厉害吗？对，这个就叫做规模效应，聚沙成塔。等到那时候，咱们学校就是全国高校团购的发源地，是团购行业的领头羊。您这个支持大学生创业的校长，那得是什么样的赞誉？所以，校长，您告诉我，这件事要不要搞？搞，一定要搞！广播站和宣传栏要不要给？给，我马上给你批。教务系统能不能介入？能，必须能。那我就先回去准备，校长，等到时候再来找您。没问题，快去，等你好消息。怎么有种被忽悠了的感觉？臭小子！就按前世的太划算模式，借鉴成功的案例，永远比自己盲目创新要强。所有的雷，所有的不合理之处，有人帮你去试验过，直接拿来用就可以。搭建团购网页根本就不需要什么技术，没有什么难度，搞定。Angry Birds 芬兰区免费榜第36名，下载526，比之前好点儿，但离历史轨迹还差得远。Pro HDR 每天几个下载，完全没热度。喂，胖子，之前给你拨了几千块钱让你去考驾照，怎么样了？啊，我在练车呢。对，刚从驾校出来，正准备吃饭。练车？驾照拿到了吗？科目2过了没？那个最近驾校排队的人多，教练有点事儿。行了，别装了，钱都拿去上网打台球泡腻了吧？是不是玩地下城还充了个天空套？王林，你是不是觉得我给你钱是让你去享受的？我给你职位让你学车是想培养你，你就这么回报我的信任？对不起，渊哥，是我不对。如果你以后就想混吃等死，我可以给你挂个职开点工资，但如果你的梦想就这样，我也无话可说。我是觉得反正最近公司也没啥事儿，所以马上给我滚回来。坐。林总，坐。介绍一下，这是王林，从今天起你一切都听他的，跟他后面好好学。杨哥好。之前让你整理的资料做好了吗？林总，这是南京水果批发市场的调研报告。目前周边主要集散地有3个：下关果布市场、老市场，位置好但水深，新面孔进去容易被宰；白云亭主要是蔬菜，水果体量不大。第3个是南京种采陆育中心，今年初新开业，在江宁，政府重点项目，华东最大菜篮子，管理规范，货源极多，全国各地的车都在那儿卸货。最关键的是，那边在打价格战抢客流，拿货价最低，品类最全。好，就去种采。A 区是国产金苹果 ，B 区进口果 ，C 区蔬菜。咱们直奔 A 区，走货量最大。这家老刘果仁主做山东红富士，货源稳，但不接受赊账。那边胖子香蕉是市场销冠，每天走货几十吨，但要抢，去晚了全是烂的。老板，这怎么批？1箱30斤，通货1.8块一斤。记一下，红富士进价1.8块，香蕉1.2块，七成1.6块，雪梨1块，砂糖橘2.2块，竞品价分别对应5块、5块碗、3块、4块5、3块5、6块，5个品种，硬通货加引流款，暂时就这5样。回头详细计划书把这些加上。明白。王林，你抓紧时间把驾照拿出来，不要再贪玩了，知道了吗？过2天公司会扩张。渊哥，你放心。小林最近忙啥呢？是不是公司方向有眉目了？还是准备搞什么新的高科技项目？是有新生意，不过不是软件。哦，那是啥？芯片还是互联网金融？卖水果。水果？小林啊，你就算要卖水果，自己做就好了。这事儿你来找我是要干什么？宋署长，您别急，听我说完。我这叫 O2O，Online to Offline，用互联网思维改造传统零售。我打算搞个团购网站，
学生登录网站拼团买水果，凑的人越多，价格越便宜。比如菠萝水果店卖5块5，我这儿100个人拼团3块5就能拿下。那你需要我做什么呢？就差最后一步，我需要学校给我开放端口验证学生个人信息，让学生用学号登录我的网站，但我不要数据。学校服务器那边只返回一个验证通过或验证失败的信号就行，我不看学生是谁，只认学号。真出了纠纷，再通过学校去查。这件事有点敏感，我想请您帮我向领导汇报一下。这事儿也不归我管啊，而且涉及个人隐私，不太好办。我不需要拿到学生个人信息，更不会泄露。学校依旧掌握着主动权，我拿不到任何数据，技术上完全安全，就是一套验证机制。如果不会泄露隐私，倒也不是不行。你这个实施方案有没有？这份东西我会亲自交到领导手里。你是区里的典型，他们正在上报。只要你说的对接不存在信息泄露，基本没问题。谢谢宋哥。领导，这么早打扰您，是关于林渊那个小伙子的事。他最近在学校里又搞了个新项目，说是想搞2次创业，方案刚弄出来，我拿来给您把把关。哦，这小子动作挺快。不过我不是给了他我的私人电话吗？怎么他没有直接过来找我？领导，您是不知道，这孩子实诚，他说您日理万机，管的都是全区大事。他这个小项目刚有个雏形，怕不够成熟，直接找您是给您添乱。所以他先找到我，让我帮着参谋参谋。我看这想法确实不错，就是有些细节还太嫩。这几天我跟他反复推敲，帮他把方向，觉得稍微能见人了，这才敢拿来给您过目。有点意思，虽然切口小，但这是个民生工程，特别是这个团购的概念，要是做好了，确实能聚拢不少人气。这个技术问题涉及学生信息安全，教育署那边可能会有顾虑，你怎么看？林渊专门跟我解释过，叫黑盒验证。技术部那边我都打听过了，林渊的公司不经手任何数据，也不存储学生信息，就像拿着钥匙开门，门开了，但钥匙还在学校手里。而且这模式目前在国内高校还是空白，如果咱们区先搞成了，就是全国首个高校智慧生活试点。行，思路是对的。我让区里信息科的技术人员再去核实一下安全性，只要不会泄露当事人个人信息和隐私，这个项目我批准了。是，领导。小林啊，上面批准了，领导亲自做的指示，允许这个项目落地。关于身份认证的数据端口，技术部那边说需要你提供软件接口进行安全测试，没问题的话立刻就能开通。多谢校长支持。这是网站源代码、接口工艺文档和一份安全承诺书。行，既然技术上没问题，那咱们就谈谈落地。马上年底了，最好能出点成绩，这不仅是你的生意，也是学校的面子。你看看还需要学校配合什么？第一，我要人，我要招一批兼职地推人员，颜值必须过关，往那儿一站就是风景线。你要搞选美，一帮帅哥美女穿着统一的制服，在食堂门口、宿舍楼下发传单送水果，那效果绝对杠杠的。行，这个我打招呼。第二呢？第二，我要宣传，广播站给我开个专栏，每天中午和晚饭时间轰炸式宣传。广告语我想好了，想吃低价水果就来太划算，还要加上一句，这是本校学生创业项目，区里重点扶持的助农工程，请大家多多支持。不过校长，千万别提我的名字，就说是创业团队。可以，不过广告再加一句吧，人越多越划算，这样更能体现团购的特点，也符合咱们互助的主题。没问题，还是校长水平高。对了，还有个事儿，王教授那边人已经安排好了，博士生张正带着几个本科生，我都帮你约好了。今晚你做个东，大家见个面，把这事彻底定下来。明白，我定好了给您打电话。王教授、校长，辛苦辛苦，路上堵车了吧？快请进，包厢都准备好了。这就是我跟你提过的博士生张正，博一，苏北农村出来的，踏实肯干，技术底子非常扎实。林总好，坐坐坐，别客气，以后就要一起共事了，互相帮助，有任何问题当场提出来就行。林渊啊，这些学生我都谈过了，愿意跟着你干，但我丑话说在前头，这帮孩子不容易，你以后公司发展不好，他们走也是理所应当的。王教授您放心，如果我公司做得不好，那是我的无能，跟他们没关系。以后技术这块就让张正带队，他在我手底下带过项目，比较有经验。那太好了。那你看他们什么时候开始工作？明天。林渊那个软件曾经单月流水5000万，你们跟着他那是跟对了人。各位师兄，初次见面，一点小意思，算是开工立事。校长、王教授，一点心意，二位别嫌弃。
林总，明天早上9点，带着你的学弟们准时报到。是。这帮学生明天开始就是我的技术班底了。姐姐早！大家都这么早啊？我是公司财务韩云，也是你们暂时的行政主管，以后工资条找我领，报销找我签。来，都进来吧，别在外面站着了。这边是规划中的销售部和客服部，暂时空着。这边是茶水间，老板特意买了大冰箱，饮料随便喝。这边就是你们技术部的地盘了。这配置跑魔兽世界都能开全特效了吧？老板说了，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你们做技术的不容易。这是公司核心机房，林总之前为了搭本地服务器架构，光这间房就砸了快300万，而且这里拉的是电信工业级光纤，光宽带每年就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大家早上好，环境都熟悉了吧？既然入职了，咱们就不整那些虚头巴脑的宣誓了，直接开干。张正，你是 technical leader， 任务我直接下发给你，你来分配。是，林总。第一件事，这个太划算网页是我这2天随便写的，还不完善，用户交互要优化 ，UI 简洁大气，色彩鲜艳。最重要的是加上学生身份认证的 API 接口模块，我要最快时间看到成品 beta 版。这种 Web 开发对我们来说比较有经验，应该3天就能搞定。第二件事，这里面是狂暴小鸟源代码包，我投资的一款游戏发布在菠萝 App Store 上。你们的任务是在本地搭建测试环境，盯着后台用户评论和 bug 反控，有恶性 bug 要第一时间修复。另外做汉化包适配，优化游戏体验。明白。行了，开工吧。有什么技术难点解决不了的，可以直接来办公室找我。我懂得不算多，但或许能帮到你们。110一天，真的假的？我靠，我1个月生活费才600，干几天我不就发财了？形象气质佳，这是要选校花吗？开始吧。你好，我是来面试的，我觉得我挺符合你们要求的。同学，我们这个岗位需要个子稍微高一点，你有点不太符合条件。我1.6米怎么了？我算矮吗？你们是不是觉得我胖？我告诉你，现在审美如此畸形，我这种放在唐代那可是妥妥的大美女，杨贵妃知道吗？我和她长得一样。抱歉同学，你确实不符合我们的要求。下一个。你们这个招聘为什么只要求形象气质佳？为什么不要求内在涵养？你们是在招推广员，还是在搞歧视？同学，你这是什么意思？第一印象就必须是脸吗？你们这是典型的男性凝视，是在物化女性。为什么女生就一定要长得好看才能赚钱？长得普通的就不配活了吗？你们这是歧视，我要去校务处告你们。你的意见我们会采纳，但是我们公司绝对没有这个意思。那最好这样。你们学校学生都这样吗？也不是吧。林总，照片发您手机上了，今天就先这几个吧。你说什么？杨光明不愿意干了？渊哥，你是没看见今天下午那个阵仗，你是不知道杨哥的表情有多精彩。那明天不让他去了，这事儿你来定啊，渊哥，我怎么你也怕了？不是怕，行吧行吧。不过这校园推广大使的事还真得抓紧，太划算的模式跑通了，就看这一批地推能不能把第一把火烧起来。这些姑娘不能说丑，但绝对谈不上眼前一亮。用这样的团队做第一波试点，数据肯定难看。销售就是大数法则，量够大才能有成交，必须要在第一波就吸引到足够的人。本来以为财大女生多，找几个美女应该不难，现实太离谱了。按这个进度，明后天软件上线，宣传跟不上就白搭。帅哥美女该去哪儿找呢？胖子，帮我找一家模特经纪公司的电话，要靠谱点的。模特经纪人？渊哥你，明白，男人的正常需求嘛。而且你现在赚了那么多钱。什么乱七八糟的？你那到底有没有？有，我马上发给你，绝对靠谱。你好，是模特经纪吗？是的，老板，请问有什么需求？我要南艺的美女，身高1.7米以上，长相要绝对漂亮的那种。没问题，咱们这边绝对专业，质量嘎嘎高。
好，那就给我找5个。5个？对啊，找不到那么多，找得到，找得到。那老板您什么时候需要？就这2天吧，从早到晚，时间会很长。5个还要从早到晚？老板，您身体能吃得消吗？关我身体什么事？你就说能不能做到吧。可以是可以，不过价格会高一些。价格没问题，除了5个女的，我还要5个男的，身高185以上，阳光帅气，身材好，人群中一眼就能被注意到的那种。老板，这10个人要在一起吗？同时服务吗？那肯定啊。那个，我多嘴提醒一下，您的场合一定要比较隐秘，这种就属于多人运动，要保证安全。什么乱七八糟的，到底有没有？有，不过您这个要求比较特别，我需要一点时间。多久？我马上就要用。我这就联系，2天能到位，不过得加钱。钱不是问题，大概多少？你帮我算一下。1天30万。多少？这个价格怎么这么高？你这是不是把我当傻子呢？老板，这个价格真不高，你又要男的又要女的，还得从早到晚，能接受的人真的不多。我得从全国各地调，毕竟这是10人男女混杂多人运动啊。这种服务要求，我从业以来也是第一次遇到。等等，你以为我要的是什么服务？老子要的是模特地推，我要他们帮我发传单，在校门口摆摊站台，你想哪儿去了？发传单啊，不好意思，老板，误会了。你到底是正经模特经纪吗？是的，老板您要的这种也有，绝对正经。报价。女模分3个档次，校花级属于1000一天的，男模比较特殊，自尊心强，长得帅的不多，价格得往上加，但也不会超过1500。价格没问题，但人必须给我挑好，质量不过关我不付钱。您放心，这方面我是专业的。人先准备好，到时候听我电话，照片先发我邮箱。这5个姑娘确实不错，等太划算上线了，地推的人到位了，就看这一把能不能把火点起来。这是咱们学校的那个男的，好帅啊！是明星吗？那个女的腿好长，事业线都露出来了。同学你好，我们是太划算平台的，在做推广，邀请大家一起拼团吃水果。你可以现在用手机或者回宿舍用电脑千度搜索太划算。你看这个红富士水果店卖5块5，但只要凑够10个人，1人买1斤，就是3块，尝尝，很甜的。甜，真甜。那记得支持一下。如果你们宿舍买的多，满10斤可以送货上门。还能送货上门？是的哦。买！我现在就回去买！快回去看看！尝尝这个橘子，支持一下呗，真的很划算哦。买，必须买！我回宿舍就下单。校长，您看了吗？看了，食堂门口围了那么多人，还以为出什么事，结果是在那儿跳舞发传单。这小子动作是真快。我打听了一下，说是1天光请那些模特就花了1万多。花1万多请人来发传单，他还真是不心疼钱。不过效果也确实好，你看学校群里全是在说这事儿。有人举报没有？暂时还没收到正式举报。那就先看着，只要不惹事儿，随他折腾。1万2请人来发传单，这小子花钱路子是真野。林总，只用了4个小时，访问量就破万了。订单量呢？截止到下午4点半，注册人数2215人，总订单量1800单，总成交额大概在2万块左右。不过利润很低，只有10%左右，这还没算那几个帅哥美女的工资。现阶段来说，利润根本不重要，把订单整理一下，对接好供应商，千万不能出问题。好的。停！干什么的？学校种地，闲杂车辆禁止入内。这拉的一车什么玩意儿？师傅，这是给学校的生鲜配送，急着卸货，通融一下。我知道了，我马上过来。哎，我买的是香蕉，怎么给我拿了菠萝？别挤啊！我的学号是88，还没找到吗？我要送货上门，我都等半小时了。
老杨，忙不过来了，打电话让张正他们也来帮忙。好。终于搞定了，辛苦了。不行，这模式绝对不行，太乱了，效率太低了。你们有什么好方法没？我觉得配送和场地有很大问题，咱们总不能天天在草场摆摊吧？这也不是个事儿啊。林总，我观察了一天，总结了几点问题。如果您想把这个生意做长久，这几个问题必须解决。说。第一，人员问题。外聘模特和我们自己人进出宿舍是大忌，宿管不会放行，容易引起安全纠纷。建议组织校内学生服务校内学生，本楼栋学生送货，宿管不会拦，同学之间也方便联系。第二，场地问题。草场露天，下雨不能用，离宿舍区太远，必须跟学校商量，在食堂旁边或生活区租固定门面或划片棚区，方便卸货也方便学生自提。今天找零耽误了至少1/3的时间，明天开始必须去银行换足量零钱，硬币5块10块的。第四，信息缺失。今天注册流程有漏洞，很多学生只填了姓名，同名同姓容易出错，一旦人不来也联系不上。明天起系统升级，手机号码必填，否则无法下单。最后，模特不能长期雇佣，成本过高，建议直接跟学校勤工俭中心合作。贫困学生兼职价格低，一来成本降下来，二来成了给学校提供就业岗位、扶持贫困生的公益项目。就按你说的办。张正，软件今晚回去就改，加手机号验证。学校这边我来协调解决。把这里收拾一下，等会儿宵夜我请客。老板大气。今天大家都辛苦了，想吃什么随便点。周围没什么好吃的，先将就一下，下次有机会请大家吃大餐。林总，吃饭没问题，但下回要是再让我搬水果，这活我可真接不了了。放心，今天是意外，第一次没经验，到时候你们去韩姐那里，每人额外发100块辛苦费红包。哇！林总万岁！曾几何时，我不也是这样吗？看到美女会脸红，说句话都要在大脑里彩排3遍。勤工俭学，这想法倒是不错。学校确实有贫困生，平时也就是在食堂打打饭、扫扫地。你这边能提供岗位，那确实再好不过了。不过你打算给多少钱？10块1小时。多少？10块，而且是日结。如果是特别困难的特孔生，我可以给到15块。林渊啊，你有心了，那就这么定了。还得麻烦学校团委那边把人组织一下，今天中午之前最好能到位。下午还有2车水果要分发，得提前培训。没问题，这个我去协调。校长，昨天那场面你也看见了，露天摆摊肯定不是长久之计，刮风下雨水果容易烂。学校能不能给我特批一块场地，最好是室内的？林渊啊，这个原则上是不可以的，毕竟这是商业行为。要是给你批了地，外面那些商家怎么看？后勤处那边也不好交代，这属于校园招商的范畴了。但是毕竟你是在校大学生，又是领导点名支持。这样吧，6号楼后面有个小库房，那地方离宿舍近又偏僻，不影响教学。不过你还是要交租金，不然于情于理都说不过去。没问题。既然是创业扶持，学校也不能太死板。合同上写月租5000，但学校每个月给你3000的创业场地补贴，你实际每个月交2000就行。谢谢校长。对了，周校长，以后你要是想吃水果，别客气，直接去库房拿。行，那以后教务处的水果你来负责供应呗。小问题。哟，稀客啊，林大少爷，您这几天是去哪儿发财了？发什么财？我有个朋友在那边负责，让我过去会帮忙，搬箱子什么的。哦，我说呢，前2天我路过操场，好像看见你在那个蓝皮卡车旁边晃悠，我还以为我看错了，原来真是你啊！就是去当苦力的，朋友喊嘛，不好推辞。行了吧，林少爷，你知道吗？你被投诉了。那个黄倩倩找我朋友讲了半天，说你不理她，你说你到底对别人有没有想法？我没有想法呀，你没看我都一直拒绝她吗？难道真的要跟她直接说我没有可能不要再找我了吗？这样是不是太伤别人了？好吧，好吧，那我帮你转交这个话，作为回报，你是不是该请兄弟们搓一顿？行行行，走着。张伟，学校那个水果项目，我看他们在招兼职。你要是没事可以去教务处报个名，那边的时薪还挺高，好像是12块1小时，比肯德基还高。真的？真的，毕竟是我朋友弄的嘛，到时候我跟他打个招呼应该可以。我也我也缺钱啊，我都快穷得吃土了。你看我那个店难道不是古董吗？你从哪里看出来我不缺钱呢？那是学校搞的工作岗位，我跟我朋友关系再好，最多也就安排张伟一个人。以后有机会，到时候再找你们吧。林总，好消息！狂暴小鸟在芬兰区排名动了，现在已经是 App Store 付费榜第3名了。芬兰区日下载量1200加，这个数据在芬兰已经不错了。嗨，林，好久不见。米卡尔，我有件事想确认一下，你们之前的几款游戏一般是只在芬兰发，
还是全球发？当然是全球啊！芬兰才几百万人，那点市场根本养不活团队。我们一般都是全区上架，不管是 US、UK 还是 JP， 只要能发的地方都发。原来小丑竟是我自己，这就是重生者的通病。总以为每一步都要精准踩点，结果反而束手束脚，错过了最简单的逻辑。广撒网，多脸鱼。行，我知道了，马上把狂暴小鸟上架所有欧美发达国家。好的，林总。Pro HDR 也只上线了美区，我到底在干什么？简直愚不可及。我掌握的先机确实在未来成功过，但不代表放到现在它来操作一样能成功。就像太划算，没做之前觉得简单，真正做了才知道每一个项目想成功都绝非易事。那天那个艾米好温柔，关键是事业线好大。大波浪，听说过没？我还是更喜欢那个短发的。听说你和他要了联系方式，怎么样？有进展没？一般程序员哪见过这么好看的姑娘？不过，对呀，宣传能用高颜值吸引客流和目光，为什么软件不能找别人打广告？前世那些洗脑广告，今年过节不收礼，收礼只收脑白金，主要成分就是褪黑素，赚了几百个亿。冬虫夏草含金量还不如一个鸡蛋，卖的比黄金还贵。就这种下三滥的东西都能成功，我的软件含金量可比这高多了。之前刷短视频看过那种特别离谱的小游戏，像素风走一步死一回，播放量挺高。我也可以开发一个变态困难模式，拿去让网络游戏博主测评，发在 YouTube 上。另外 Pro HDR 也能找个有影响力的公众人物做广告宣传。一直以来被框在固定思维里，小心翼翼不敢尝试，生怕蝴蝶效应，反而束手束脚。还得招个市场总监，成立专门的市场营销部。喂，小林啊，最近怎么样？是不是来跟我汇报那个太划算项目的战果了？我可听你们周校长说，这几天你们学校很热闹啊。宋哥，项目数据还在统计，不过一切都很顺利。我打算再跑半个月，凑满一个完整的数据周期，到时候整理成详细报告，专门去给您和督办汇报。不然现在的样本太少，不够严谨。好，严谨点好。那你今天找我是？宋哥，我有件事想求您帮忙。我现在手上有几个产品，但主要服务市场都是欧美发达国家，需要相关专业人员帮我做产品投放和推广。我没有这方面人脉，想问您认不认识？海外营销，这就涉及高端人才引进了。这方面人才，京南确实不多，不过我可以给你指条路。京南有一家叫领航人力资源的公司，你听说过吗？没有。这是咱们本地最大的人力资源服务商，就在新街口。他们老总跟我挺熟，专门做中高端人才猎聘。我给那边打个招呼，你下午直接过去。太感谢了，宋哥，改天请您喝茶。林总，久仰。林总是想找一位熟悉欧美发达国家移动互联网市场，特别是 App Store 生态的市场营销总监。对，我对我的产品很有信心，但我需要一个人能在最短时间内用最有效的方式把它推广出去。林总，我不说虚的，这种人才在北上广能找到，但在京南几乎没有。大部分有这个能力的，要么在硅谷，要么在京北的跨国大厂。想挖到京南来，不仅是钱的问题。那周总有什么好的建议？我必须先跟您确认薪资预算和服务费标准。我们领航的收费标准是候选人年薪的 25% 作为猎头服务费，保用期3个月。至于候选人的薪资，我们要找的基本都是 QS 排名前20的名校毕业，有过雅虎、微软或4A 广告公司履历，底薪不会低于30万一年。可以，只要人有真本事，30万我可以接受。不仅是钱，京南不是一线城市，这些人过来属于降维就业。通常需要额外补偿、住房补贴、期权池以及相对弹性的工作时间。没问题，房子我可以租最好的公寓，期权只要他能把项目做好，我可以给分红。既然林总这么有诚意，那我也交个底。我现在手里正好有一个刚从美国回来的候选人，斯坦福毕业，之前在硅谷一家社交媒体营销公司做过 Project Manager， 能力、学历、履历，我们领航都做过详细的背景调查，绝对保真。如果入职后发现造假，服务费我全额退还，造成的损失我周子睿个人掏腰包赔你。行，周总，我的要求都在这儿了，越快越好，只要人合适，哪怕明天入职，我明天也能发钱。林总爽快，这周5之前我会安排您面试，静候佳音。你们堵住门干嘛？我马上要开始整理今天的订单。我说了，什么时候你们负责人回来把事情解决了，
什么时候再开始工作？杨经理回来也不会同意你们的要求的，凭什么现在不让我们干活？凭我是学生会主席，现在要见你们的负责人。我觉得你们的商业行为有问题，不合适继续下去。有同学投诉你们乱收费，强行要求别人买东西。放屁！他自己下的订单最后不想要了，我们找到他，他不愿意给钱，后来我们也就算了。你就是找茬！你敢骂我，我看你是不知道什么叫尊重学长。怎么回事？渊哥，你是谁？你又是谁？学生会主席傅万里，不认识。我在等太划算的负责人。这里涉及校外人员违规用工，还有勤工俭学名额分配不公的问题，和你无关的事儿就闪一边去。负责人是我亲戚，你有什么事可以跟我说。行，既然你能传话，那我就通知你一声，你们涉嫌强买强卖，很多学生投诉你们水果不新鲜，质量差，我作为学生会主席必须来讨个说法。另外，看在你们毕竟是校友创业，为了规范管理，加强服务，我打算安排几个人过来帮助你，这样以后出了问题也好解决。你如果能做主，就把字签了。怎么回事？你别听他鬼扯，就是他找借口胡诌的。有坏掉的水果我们都包赔，从来没人反映有问题。杨经理也设置了投诉电话，有问题直接处理。他就是来要兼职名额的，他说必须加岗位。我打电话问了杨经理，杨经理说已经招满了，不需要了。结果他就开始堵门，不让我们工作了。王林，话不能乱说。我是为了帮扶困难同学争取改善生活，也是规范你们的服务，我是为你们着想。不需要，岗位是根据订单安排的，多出来的人就是浪费。本来就卖得很便宜了，成本有限，我不是来搞慈善的，也不需要你来教我怎么规范服务。林渊，你别给脸不要脸！我告诉你，我来找负责人那是给你们面子，信不信我一句话让全校学生都不来这儿兼职？你试试，嘴长在大家身上，钱发在大家手里，你一句话，你以为你谁？南财校长吗？还有，你那些官腔留着去开会用，别在我这儿摆谱。别人怕你这个主席，我不怕。你又不是这里的负责人，让那个杨光明赶紧回来，这里没你说话的资格。杨光明是我渊哥公司的员工，这个太划算就是他一手策划的，他才是老板。你这个傻逼！拉倒吧，那个杨光明能是他的员工？开什么玩笑？就是他才大一，还能开公司？你要是杨光明的老板，那你就把字签了。现在签字我可以既往不咎，不然……行了，赶紧让开，别耽误我们做生意。我看谁敢动！今天这事儿不解决，谁也别想开工。我是学生会主席，我有权监管校内一切商业活动。我看你们谁敢违规操作！你确定要挡着？怎么，你还想殴打学生会主席？林渊，哪怕这个太划算就是你弄的，但你知不知道分管勤工俭学和学生会的领导是谁吗？不知道，也不想知道。是马建国，马副校长。军训的时候你得罪过他，现在这一块归马校长管。你觉得要是让他知道你在这儿搞乱七八糟的东西，后果会如何？哦，那你叫他来吧。喂，马校长吗？我是学生会的傅万里啊。对，我现在在这个6号楼后面的勤工俭学点呢。是这样的，这边有点情况，那个之前的那个开除的学生不配合我们工作，我意思多加几个工位岗位可以更正规一点。还有学生投诉他们的水果有问题，对，态度非常恶劣，不但骂人，还要动手打我呢，场面有点控制不住了。好，我就在这儿等您过来处理，等着吧。马校长正好在附近，马上就过来，这次我看你怎么收场。马校长，您来了，就是他在这聚众闹事，还阻挠学生会工作。完了，这下林渊彻底凉了。上次军训他当众撅了马校长的面子，这回落人家手里还不得被整死？对啊，这可是主管后勤和学生会的副校长，随便找个理由就能把这封了。哎呀，林同学，好久不见啊！马校长，您好。上次军训的事确实是我年轻不懂事，脾气太冲了，一直想去您办公室当面给您道个歉，又怕打扰您工作，实在是对不住啊。年轻人嘛，有点血性，有点自己的性格是正常的。不气盛还叫年轻人吗？只要把精力用在正道上，搞出成绩，那就是好样的。这里什么情况？怎么围了这么多人？马校长，我刚跟您电话里汇报过了，这个林渊当众辱骂我，还不配合学校工作。等一下，偏听则暗，兼听则明。小傅，你先别说。马校长，情况是这样的，
这位学生会的主席傅万里同学，非要往我们这个勤工俭学项目里硬塞人，而且还拿一些子虚乌有的事情来要挟我们。什么叫子虚乌有？自己做的不敢承认吗？要不要我把人叫过来跟你当面对质？好啊，那麻烦副主席就把人叫过来吧。原来你打的是这个算盘，恐怕我把这个人叫过来之后，你们会伺机报复他吧？林渊，你的个人品德怎么如此卑劣？难怪你敢当众顶撞校长，你简直居心叵测。小傅啊，不要随意猜测。那现在你到底想怎么解决呢？马校长，勤工俭学是学校的福利，既然是在校内搞，那就必须服从学校的监管和安排。我要求他们增加几个真正困难的学生岗位，这有错吗？而且他们服务态度极差，刚才那个王林还骂我。放屁！是你先带人堵门的。林同学，你的意见呢？马校长，我的态度很明确，如果是订单量上来了需要人手，我非常愿意提供更多岗位配合学校工作。但现在人员满编，多塞人就是浪费资源。我们是商业化运作，要考虑成本。你看，小傅，林同学已经给出答案了，人家是按市场规律办事，你这个做学生工作的就不要再继续纠缠了。要注意工作方法。可是校长，他这是搞一言堂，而且他刚才还当众辱骂我，说我算什么东西。这种目无尊长的刺头，要是让他把这摊子做大了，以后学校还怎么管？扣帽子是吧？你以为就你会扣？傅万林，道歉也该是你道歉。你口口声声说为了学校管理，那好，我问你，这个太划算项目是区里面定下的指标，是全国首创的大学生试点工程，是校长亲自批的场地，你在这百般阻挠，你是在跟谁过不去？你是在亲手毁掉咱们学校要争取的市级荣誉。你是在质疑督办许卫国同志的眼光，你更是觉得周校长和马校长他们共同做出的决策，还不如你一个学生会主席高明。我没有，你血口喷人，我只是让你整改服务。整改什么？我们有专门的客服电话处理售后，我们让同学吃到了比外面便宜1半的水果，我们让几十个原本连饭都吃不饱的贫困生能靠自己的双手挣钱吃饭。明明是各方共赢的局面，你偏偏要来横插一杠捣乱，你到底是什么居心？好，说得对，同学说得好，就是想安插关系户。行了，都安静。这件事情学校会调查清楚，给大家一个交代。你现在立刻回学生会反省，不要在这里继续阻碍林同学他们正常营业。是。你给我等着。好走，不送。马校长，让您见笑了，耽误您工作了。没事没事，把工作干好最重要。岳哥牛逼！行了，别愣着了，大家赶紧干活，今天订单多。好。我操，林大少爷回来了！老林，外面都传疯了，说校长是你爹，马建国见了你都点头哈腰的。对啊，听说那个学生会主席傅万里被你当众骂的都不敢还口。林渊，你老实交代，你到底什么背景？是不是真的校长是你爹啊？哪有什么点头哈腰，那就是正常的师生交流。之前军训那事儿，我不是后来找机会跟他道过歉吗？人家马校长大人有大量，不跟我计较而已。真的？还有那个太划算，都说是你弄的，你是老板？他那是自己作死。还有那个太划算也不是我搞的，是我一个表哥弄的，他原来也是这个学校毕业的，我就是过去帮忙。我要是真有那么大本事，还跟你们挤在这破宿舍里？那不行，不管到底是不是你弄的，你必须补偿我。我今天被好多同学在那问，我很受伤。来，算爹赏你。林少大气，你可太懂我了。傅万里那种人，手里有点权力就飞扬跋扈，迟早栽跟子。不过太划算这事儿在学校算是稳住了。傅万里这事儿一闹，马建国那边关系反而缓和了，也算是因祸得福。林总，效率很高啊。候选人郭一凡现在还在美国出差，咱们先通过视频会议聊聊。你好，林总，听周总说你是个很有意思的年轻老板，但我时间宝贵，咱们直接切入正题吧。你的产品是什么？你想让我怎么推？你好，我是林渊，我有2款产品，第一款是游戏《狂暴小鸟》，已经在 App Store 上架了，画风很可爱，物理引擎做的也不错，但 App Store 现在不允许直接花钱投竞价广告。这种休闲游戏如果没有菠萝官方推荐，很难在榜单上冒头，哪怕我去做论坛营销，转化率也是个未知数。这个先放一边，你看看这个 Pro HDR， 这是软件算法合成的。对，
郭先生，你身在硅谷，应该比我更清楚移动互联网的未来。现在的手机摄像头，哪怕是诺基亚新的 N97，有卡尔凡斯认证，有500万像素，但在暗光下效果依然不理想。但我坚信，未来手机摄影会取代卡片机，硬件的短板可以用软件来补。Pro HDR 就是为解决这个问题而生的，让普通人不用懂摄影参数也能拍出大片。只要运作一下，我有信心可以把它做出成绩。林总，你把这么核心的逻辑告诉我，就不怕我转头去找个团队复刻一个？你可以试试，相关的图像合成算法专利我已经在米国注册下来了。如果有人想抄，那就等着吃官司吧。你应该知道，国内和国外可不一样，在米国侵犯专利的赔偿金足够让一家创业公司倾家荡产。这个项目我接了，谈谈待遇吧。第一，年薪；第二，底薪加分成。我选第二种，我要分成。那么林总，你愿意给我多少分成呢？1%。如果一年做1000万美金，我才拿10万，这不合理吧？至少10%。不可能，郭先生，账不是这么算的。我相信你愿意选第二种，也是看好这个软件可以爆火。你只是负责加速，就算没有现在的加速，我坚信以后这个软件一定会有市场。10%太多了，绝不可能。3%是我的底线，但我可以把你的底薪提高到50万。这在2009年的华国，哪怕是放在魔都也不算少了。我只有一个问题，像这种软件，未来你还能做得出来吗？肯定。成交，下周我就飞回来。合作愉快。谈妥了，我很满意。林总，恭喜！还得谢谢周总的推荐，费用我会安排财务打给你。林总，半个月的数据出来了。截止昨天，太划算在金南财经大学试运营满14天，总销售额44万5800元，去除进货成本、人员工资、场地租金损耗等，净利润3万。半个月流水44万，净利3万2，利润率不高，但这是纯利，而且前期还有补贴。不过林总，有个问题我得提醒你，学校市场有特殊性，寒暑假，1年12个月去掉3到4个月，学校进货量少的话，供应商不会送货。另外复购周期，团购一次500多能吃1周，销售曲线是波浪忽高忽低，很不稳定。就算一年只做8个月生意，京南现在的模式运用在3大学城，加起来超过50所本专科院校，哪怕只有一半能做成这样，一年就是1000万净利。而且现在还要去重彩进货，让人家赚一道差价，等量大到能覆盖全京南的高校，就可以绕过批发商对接原产地，成本还能再降。把报表整理好，打印3份。我下午要去一趟招商署。好的。哎呀，小林来了，是不是那个太划算的详细数据出来了？局督办很重视，特意打电话问过我。是的，宋署长。好啊，小林，这个贫困生勤工俭学做得很好，这一点非常值得表扬。说实话，一开始我并不看好你这个项目，纯粹是因为欣赏你这个人，相信你才支持你做这个项目。没想到你真的做得有声有色，我为你感到开心。没有宋署长你的鼎力支持，这个项目绝对不可能这么顺利。既然京南财大的试点成功了，我想趁热打铁，把这个模式尽快覆盖到整个京南市所有高校。但这涉及跨区作案和跟各校协调场地的问题，还得请宋署长和区里帮帮忙。小林啊，你有冲劲是好事，但有些事儿急不得。你想覆盖全京南，就不仅仅是咱们区的事儿了，涉及江宁区、五口区，甚至市教育署。你让我直接去跟别的区打招呼，那是越权，别的区领导会怎么想？那您的意思是？程序，做任何事程序最关键，你不能越级。这份报告我会先呈报给领导，他满意了会以区优秀创新试点的名义向市里汇报，只有更上面领导点头发了文，把你这个项目为全市推广大学生互联网创业典型，那时候你再去别的学校，谁也不能拦你。你要明白一个道理，这个项目如果只是你一个人的生意，那你寸步难行。但如果它变成了市里领导关注的工程，变成了能给各区教育厅长和高校校长带来解决贫困生就业的好事，那时候不用你去求人，别人自然会来请你。宋署长，受教了，是我太冒进了，这事儿还是得听您的指挥。这就对了，你放心，这块肥肉烂在锅里也是咱们区的肉，领导肯定会大力推你的。你回去等消息吧，这份报告我今天就送上去。宋明说的对，想过河得先找到能一起过河的人。一个人的力量终究是有限的，只有让更多人都从这个项目里看到好处，分到政绩，路才能越走越宽。我还是太年轻了。好了，人到齐了。今天咱们主要是听听林渊小同学关于高校智慧生活服务试点的工作汇报。这个项目区让很重视，大家畅所欲言。各位领导好，我是林渊，还是在校大一学生。如果汇报中有不成熟的地方，请各位领导批评指正，也多给我一点包容，谢谢。试点周期14天，
总流水44万5千元，净利润3万2千元，累计提供勤工俭学岗位120人次。不仅如此，为了回馈学校和社会，我决定从下个月起拿出太划算净利润的10%，设立专项助学基金。这笔钱将专门用于资助那些品学兼优但家庭困难的学生，帮助他们顺利完成学业。大家有什么问题尽管提，尤其是觉得哪里有隐患的都要说出来。林同学的项目确实做得有声有色，值得高度肯定。但是我也在思考一个问题，这个团购模式本质上去掉了中间环节，实现产地直供，效率高了，水果也便宜了。可咱们区里的那些水果店、小摊贩怎么办？京南财大周边的水果店生意一落千丈，这些店主背后也是一个个家庭，也要吃饭。如果大力推广这个模式，是不是意味着要击垮一大批传统商户？这可是涉及民生、就业和社会稳定的大问题啊！我也只是怕林同学年轻，只顾着冲锋陷阵，忽略了这些后勤保障，所以多嘴提一句。林渊，马署长提的问题很尖锐，也很现实，你怎么看？有没有考虑到这方面的平衡？这个问题我在计划书里想过，但没想到会在这种场合被抛出来。与民争利这顶帽子扣下来，确实不小。说到底，市场不会被原地踏步的模式留住，只要我能给出增量，就不是抢饭碗的问题。马署长，您提的这个问题确实是我们之前一直担忧的，甚至我也一度怀疑是不是我们的创新反而伤害了传统商户的利益。但是我必须向大家汇报，互联网这个行业的领头羊一直来自于欧美发达国家，他们有成熟的商业运作体系。我的灵感就是来自于米国的一个公司，这是这家公司的年度财报以及相关新闻。短短1年，从零收入到达3000万美金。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一个互联网正在全面快速发展的时代。马署长预见的未来是100%会发生的，但是就算我不做，以后也会有别的人来做。团购这种模式很快就会在华国的地方开花结果。目前我们已经占得先机，目前国内我是第一个开始经营这种模式。我有信心，只要领导支持，我可以快速拿下京南的所有高校，并且如果条件允许，整个苏州都不会是问题。可是林同学，但你毕竟是在拿一个未来还没有发生的美好愿景去衡量当下已经发生的冲突。如果把这个方案推广到全市，甚至是全省，那些没有能力转型、不懂互联网关门的中老年店们怎么办？他们店背后的家庭怎么办？我们做工作的不能只看 GDP 的增长，还要看社会的稳定。马署长，我想请问您一个问题：100年前，当汽车第一次驶上伦营街头的时候，那些赶马车的车夫、拉黄包车的苦力，他们失业了吗？肯定失业了。那难道因为车夫要吃饭，我们就应该禁止汽车上路？难道因为纺织女工要生存，我们就应该砸烂珍妮纺纱机，拒绝工业文明？时代的车轮滚滚向前，它不会因为某一群人的意愿或某一个行业的而停止转动，而落后的生产方式注定会被先进的生产力淘汰，这是客观规律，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马署长，您关心民生，这没错，但如果因为怕就拒绝市场进化，那就是因噎废食，是舍本逐末。更残酷的现实是，如果我们不做，别人也会做。就像现在的宝淘和企鹅电商，难道没冲击实体店吗？那些因为网购而关门的小老板难道不可怜吗？但大杭市政府叫停阿里了吗？没有，不仅没有，反而大力扶持，因为他们知道，如果杭市不支持，绅士会支持。到时候大杭市失去的不仅仅是一个阿里，而是整个互联网电商时代的话语权。同理，如果咱们区因为怕几个水果店关门就掐死太划算，那等到别的区、别的城市反应过来，复制我的模式，甚至做得比我更大，那时候我们失去的就是这块万亿级的本地生活市场。而且各位领导，说实话，高校水果团购这点利润我根本看不上，哪怕现在这点钱我全部捐出去，我都心甘情愿。我要做的根本不是卖水果，我要做的是覆盖全方位生活的大型综合生活服务平台。现在是水果，以后是饭店，是电影院，是 KTV， 是按摩店，是生活中点点滴滴的所有一切。试想一下，如果有1000个人团购了某家饭店的券，就能用5折的价格吃到招牌菜；如果有1万个人团购了电影票，就能用1半的价格看大片。对于商家来说，这是用低价换取了海量的客源，填补了闲置时段的空缺；对于消费者来说，它是实打实的省钱。我们做的是消除信息不对称，是把层层加码的中间商砍掉，把利润还给商家和百姓。各位领导，请看我手里这款产品，这是菠萝公司今年刚出的 3GS。虽然进了国内被阉割了 WiFi 功能，但我敢断言，2年之内智能手机将彻底普及。在不远的未来，那种只能打电话发短信的诺亚机按键机会被扫进历史的垃圾堆。未来的手机就是一个移动的电脑，我们可以随时随地用它买水果、订饭店、叫出租车，甚至处理公文。这就是移动互联网时代，这就是万物互联。我在海外已经布局了相关的 APP 软件，我比任何人都清楚这股浪潮来得有多快，有多猛。各位领导，如果今天咱们区能支持我，能给我这个试错的机会，那么未来当太划算或者我的其他项目成长成参天大树的时候，我宁愿把话放在这儿，我会在咱们区建立全球研发总部和互联网人才基地。我要做的是在咱们区再造一个阿里。
林同学，你描述的未来确实很美好，万物互联，智能生活，听起来像科幻片一样。但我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这是一个详细的、可落地的商业计划，还是仅仅是你脑子里一个不成熟的幻想？你说你要搞全方位的平台，还要改变所有人的生活习惯，这就好比有人跟我说他要造一艘飞船去火星，理论上可行，但实际上就是在讲故事。各位领导都不是技术专家，所以听不懂你的技术方案。如果你拿着一个根本不存在的市场，让区里陪你一起冒险，恐怕不合适吧？这人好像在故意针对我。马署长，我为什么要把第一站选在大学？因为人，因为年轻人。让现在40岁、50岁的人去玩电脑，去接受智能手机，那是不现实的。他们的习惯已经固化了。但是18岁的大学生不一样，他们对新事物有天然的好奇心，有热情，也有学习能力。他们就是未来的消费主力，就是我的种子用户。第二，关于硬件普及，这部手机现在是很贵，5、6千一部，网络也很慢。但是各位别忘了，华国是世界工厂，我们的制造业能力全球第一。只要技术路径打通了，只要 WiFi 政策解禁了，我有100%的把握，国内的厂商很快就能造出几百块、1000块的智能手机。这就像当年的彩电，从几万块的进口货到几千块的国产货，用了几年？不到5年。而且2G 网络和3G 网络的差别是质的飞跃。各位领导可以去了解一下其中的技术原理。等到4G 网络时代的来临，就是智能机全面普及的时代。一个宝淘改变了一部分人的消费习惯，让他们从逛商场变成了逛网店。我和他不一样，我要改变的是所有人的生活习惯。京南有1000万人口，如果未来有500万人每天睁开眼就要用我的软件购物、订票、看电影，这背后的现金流是多少？这能创造多少就业岗位？那些被时代淘汰的人并不是活不下去了，他们可以转型，可以加入我们这个更庞大的生态系统。这一切在未来3到5年内必然发生，请各位领导相信我的判断，务必支持我一次。我需要的不仅仅是政策，更是各位领导跟我一起创造一个未来的勇气。许督办，各位领导，我和林渊同学接触的最深，我不讲什么虚话，也不懂什么万物互联的技术，但我知道这个小伙子身上有一股我们这代人也没有的冲劲儿和远见。我宋明人微言轻，在座的各位都是我的领导，但我今天愿意把话撂在这儿，我愿意给林渊做担保。如果这个项目出了问题，我宋明引咎辞职，绝无二话。望各位领导慎重考虑，给年轻人一个机会。你说什么？好了，今天的会就开到这里。大家的意见我都听到了，这件事事关重大，涉及到全市的推广，这件事需要再研究研究。你们先回去吧，最终结果等通知。叹什么气啊？没通过，费了这么大劲，说了这么多掏心窝子的话，最后还是换来一句等通知。傻小子，这你就不懂了吧？如果领导真想拒绝你，刚才马卫东发难的时候，他顺水推舟把你批一顿，当场就能把你否了。那领导不表态，还说要研究，那就是在考虑怎么操作了。你想想，如果是一个完全不靠谱的项目，值得去专门开会研究吗？讨论就代表着重视，研究就代表着在找合理合规的落地路径。宋哥，还是您高，那份担保我宁愿记在心里。好好加油，我以后说不定还要指望你。林总，这半个月的数据我看过了，模式基本跑通，只要上面点头，咱们随时可以复制到下一个学校。不错，林总，我有个想法，咱们现在的运作模式太重了，每个学校都派全职员工盯着，成本太高，管理也难。我建议直接在每个学校设立校园合伙人，给他开全职工资或者高一点的，平时接货、分发、维护关系都由他负责，我们只负责供货和结算。人选呢？这种人必须得靠谱，手里要有点过钱的权利。心术不正的可不行，这个是肯定的。我也设置了专门的财务对接。本来我觉得王林挺合适的，但王林毕竟是您的发小，这段时间跟着跑前跑后，眼界和能力都在慢慢提升，让他窝在一个学校当个站长，未免有点可惜。以后公司做大了，他得放在更重要的位置。那你有人选了？有个叫孔俊熙的学生，大3的，也是贫困生。我观察了他半个月，自尊心很强，从不叫苦叫累，而且特别有感恩之心。上次有个学生多找了50块钱，他硬是跑了2栋宿舍楼给人送回去。行，疑人不用，用人不疑。人事这块你全权负责，薪资待遇你看着定，别亏待人家。是。
林总，按照您的吩咐，那个狂暴小鸟的汉化包已经做好了。另外，您要的那个变态版也测试的差不多了，但是这难度是不是太离谱了？我让几个学弟试玩了一下，就没有一个能过第2关的。这样搞，玩家会不会因为挫败感太强，直接卸载啊？张主管，你不懂人性。人性？对于小白玩家，我们要给他们简单爽快的割草感，但对于那些硬核玩家，简单就是无聊。人这种生物很有趣的，越是过不去，他越想过；越是虐他，他越觉得通关后的那一刻有成就感。可这种难度，只要不是由于 bug 导致的难，而是由于设计导致的难，他们不仅不会骂，还会以此为荣，会在论坛上炫耀自己通关了。放心发。另外，别光盯着变态版，原来的关卡也要继续更新，每个月都要有新地图、新鸟，要让玩家永远有新鲜感。明白了。林总，好消息，郭一凡那边已经确认了，他处理完美国的离职手续和房子，3天后就能到岗。到时候您直接来我们公司签合同。好，辛苦周总。你小子，听老马说你今天在区里可是出尽了风头啊，怎么开完会不回学校跟我汇报一下，还得我给你打电话？我这不是刚回公司安排落实区里的指示吗？马上忙完就来您办公室跟你汇报工作。赶紧过来，下午几个学校领导都在，你给我们这帮老家伙们好好说说你的计划。据说你不只是要做水果生意，说什么要搞一个10000亿市场，那是目标，也是一个愿景。周校长，我马上就过来，稍等。累啊。那各位领导先忙，公司还有点急事儿，我就先撤了。累，真累，又是毫无营养的寒暄，又是把上午讲烂了的方案再拿出来嚼一遍。好久没回家了，今天回家吃饭吧。哥哥，拿着，零花钱，想买什么买什么。哇，谢谢哥哥。爸，家里也没个车，我给你买辆车吧。买什么车？浪费钱！你这才刚开了个公司，以后买房、结婚、生孩子哪样不要钱？钱要省着花。不用不用，你上次给爸的钱都还在，真想买我自己会买，你的钱留着做生意。去订一辆黑色的帕萨特，顶配，手续办好，下周直接送到我家楼下，把钥匙给我爸。林总，幸会。郭总，欢迎。辛苦了，合作愉快。国内初创公司大部分在民房或破旧写字楼里，几张桌子、几台电脑，这个配置远超出预期。大家停一下，介绍位新同事，这位是郭一凡，郭总，从今天起担任公司的市场部总监，全权负责海外市场的推广。大家欢迎。大家好，以后多多指教。各位同事好，以后咱们要一起共事了。我对技术不太懂，还得仰仗各位支持。初来乍到，今晚我做东，请大家吃顿饭。好，郭总大气。林总，这2天我做了一个详细的推广方案，针对 Pro HDR 这款软件，由于它是付费应用，用户的决策成本较高，所以不能只靠硬广。我的策略是权威背书加病毒营销。具体说说，第一，我会动用我在美国的人脉，联系 Gizmodo、Engadine 这些头部科技媒体的编辑，给他们送马，请他们出专业的测评文章。第二，请几个在特推上活跃的好莱坞2线明星或者摄影圈大 V， 让他们发一张用 Pro HDR 拍的照片，配上惊叹的文案。slogan 我也想好了 ，Pro HDR Open the New World。不错。
预算呢？第一阶段我要50万美金。菠萝 3GS 的销量在2009年第3季度就达到了740万部，只要能冲上榜首，这点钱1周就能赚回。可以。还有个事儿，林总，我在 Android Market 上并没有看到咱们的软件。卓安，那个市场现在乱得很，盗版横行，用户付费习惯极差，投放在那上面能回本吗？林总，这您就有所不知了。卓安虽然是免费市场，但这不代表不能赚钱，恰恰相反，卓安有着菠萝没有的优势，基数大。在硅谷，现在流行一种新的商业模式，叫 freemium， 免费增值，或者叫流量变现。继续说。我们可以把软件免费发布在卓安市场上，让用户随便下，但在软件里植入 AdMob 的广告插件，用户每拍一张照片或者每玩一局游戏，就会展示一个小横幅广告。只要用户基数够大，广告费相当可观。还有一种叫 In-App Purchase， 应用内购，软件免费，但想要解锁高级滤镜、去水印，花0.99美元。这种模式能最大限度地利用卓安庞大的用户群，穷人和愿意付费的玩家一起发挥作用。好，那就全权交由你负责，我只看结果。没问题。另外，既然要做卓安市场，那狂暴小鸟也不能落下。这游戏在卓安上，你有什么好的工作策略？林总，实不相瞒，目前市面上最火的休闲游戏是 PopCap 的豌豆守护花园。这款游戏今年5月发的 PC 版，简直是现象级神作，短短几个月，全球收入已经突破了几千万美金，马上要上 iOS 版，业内预测首周流水就能破100万美金。和 PVZ 那种有着精密数值设计、塔防策略深度的游戏比起来，咱们这款游戏有点过于简单，就是一个弹弓几只猪。这种物理弹射类游戏可替代性太强。说实话，我并不看好它的长期留存率和变现能力。站在2009年的视角看，狂暴小你确实显得有些弱智。郭一凡是精英，看数据的，打死他也想不到我见过未来，知道这只鸟未来有多火，但没必要反驳。但是毕竟是我为数不多的产品，我还是想要坚持一下。既然林总坚持，那我有上中下3策。鉴于卓安市场的盗版率极高，直接卖收费版是死路一条。我建议走 IPA 模式，把游戏免费上架，吸引海量下载，然后在关卡设计上动脑筋。当玩家卡在某一关死活过不去的时候，或者购买某种道具协助。再比如复活机制，死了不想重来，看一段30秒的广告，或者花点小钱就能原地复活。我操，这套路太熟悉了，这不就是后世那个瞄了个咩看广告复活的套路吗？本质就是利用人性的不甘心，逼着充值或者看广告。原来这套氪金流玩法的祖师爷2009年就已经有雏形了。这叫 freemium， 先用免费模式把用户骗进来，再通过增值服务割韭菜。只要用户基数够大，哪怕只有1%的人付费，或者每个人每天看几个广告，那个收益也是相当恐怖的。不过这种模式的前提是 DAU 要足够高。对于狂暴小鸟，我目前的建议是保守投放，先上架，做些基础的 ASO。至于大规模的广告预算，我觉得暂时没必要砸在这上面，因为 ROI 可能不会很理想。没事，郭总尽管去做，后果和风险我来担，与你无关。我想在书脸和特推上给我们这2个软件打广告，最好是找相关的明星和名人。你有什么好的建议吗？林总，这不像买菜，不是有钱就能买的，需要联系经纪公司，谈肖像权，谈文案，谈发布时间，具体的实施方案、预算表以及预估的曝光量，我会回去做一个详细的 proposal， 做好了发到您邮箱，等您审批签字之后才会去执行。不过前期预算50万美金可能不够。还有，财务那边的流程也要走通，毕竟涉及跨境支付。行，就按你说的办，方案做好了发我。到底是大厂出来的，规矩。以前自己干的时候想一出是一出，拍脑袋就决定了。但在郭一凡这里，一切都要数据化、流程化、书面化。看来我也得学着当个真正的老板了。林总，我这几天找了几个硅谷的极客朋友，还有几个玩摄影的圈内人做内测，反馈很糟糕。糟糕？非常糟糕。
第一，稳定性。您这款软件合成一张 HDR 照片，需要保持手机绝对静止5秒钟，除非把手机架在三脚架上，否则没人能手持5秒不动，只要稍微手抖，照片就糊了。第二，性能。合成一张照片需要处理大量数据，内存占用过高，经常闪退，用户体验极差，而且手机会瞬间过热。第三，功能单一。周安市场那边，如果我们想做免费加内购，现在的版本根本没有钩子，除了拍照，没滤镜，没水印开关，用户凭什么掏钱？的确，我太熟悉后世那些骁龙8 Gen 3 A17 芯片的性能了。写代码的时候，下意识以为硬件资源是无限的。菠萝 3GS 的 CPU 只有600赫兹，内存256码，让这么个电子古董去跑后世算法，就像让老驴拉高铁，不累吐血才怪。哪怕现在创作一个3A 游戏大作，电脑性能也跑不动，东西再好，带不动就是带不动。你说的对，是我大意了，给我3天时间，我来解决。这是您要的推广预算表。针对50万美金的预算，我筛选了5个在 Twitter 和 TechBlog 上最具性价比的人选，分别是演员、企业创始人、管油红人、顶级科技博主。剩下的钱全部砸进歌谷和脸书侧边栏广告。不过以上几个人，如果按现在软件的使用体验，可能未必会同意测评推荐。那就再等2天，等我去把这个产品迭代一下，到时候再拿去测评。林总，这是什么代码？尼昂指令集 ，ARM 构造下的 SMD 技术。Coritan A8 芯片虽然弱，但它支持这个。简单来说，以前你们写代码是让 CPU 一次吃1口饭，嚼完了再吃下1口，所以慢。我现在写的这个是强行把 CPU 的嘴掰开，一次塞进去4口饭，让它一口气嚼完，这叫并行计算。还有这个分块渲染，菠萝内存只有256，处理一张300万像素的图片，直接加载会爆内存。我把图片切成几十个小方块，像吃披萨一样切开吃。处理完1块，释放1块内存，再处理下1块，这样手机就有足够空间处理，不会立刻发烫。我操，这特么也可以！搞定 ，Pro HDR 2.0 诞生。从按下快门到合成照片，时间从5秒被硬生生压缩到了1.8秒。林总，你太厉害了！还可以，虽然还达不到及时，但在09年，这已经是能做到的极限了。周安版那边改好了吗？改好了，按照您的吩咐，加上了强制水印逻辑。免费用户拍出来的照片右下角带 Pro HDD logo， 想去水印，要么花0.99美元解锁 Pro 版，要么观看30秒广告。还有，根据您提供的代码创建了虚归应算法，手抖1点也能自动对齐。不错。各位领导、同志们，关于我们区太划算网络团购的推广方案，这已经是第3次开会了。我知道有些同志担心激进的改革会带来阵痛，担心传统商户利益受损，这些顾虑区里早就反复推演过。阵痛不可避免，但如果停滞不前、畏首畏尾，必定再一次错失时代先机。这个模式不存在很高技术壁垒，可以说几乎没有护城河，一个大一计算机学生就能做。一旦这个模式传到大杭市甚至别的省份，人家要是觉得好，得到地方支持，后果会怎样？到时候全国首个这块金字招牌就是别人的了，京南就成了笑话。那句话，这东西没有技术护城河，我们唯一的优势就是已经有了整套运行的逻辑和项目的汇总数据。如果我们不做，别人开始做，那么我们就是后来者，非常被动。哪怕我们做了，别人反应过来开始跟进，那我们也是先来者，他们得向我们学习。老许啊，你的心情我们能理解，兵贵神速，道理大家都懂。但既然你说技术门槛不高，为什么非要由你们区一家初创公司统筹全市？这是因为我的意思是，完全可以让大家学习一下，搞个培训班，让各校学生会、团委自己去弄。为什么要搞垄断？为什么要让一个大一学生赚全市高校的钱？赵督办，如果按你的说法，不仅会寒了创新者的心，更是把一手好牌打烂。林渊想出了模式，跑通了市场，优化了流程，结果不支持也就算了，还要让他把技术交出来，鼓励别人抄袭他、竞争他，传出去
以后还有哪个大学生敢在京南创业？而且各位领导可能对林渊不太了解，这个大一新生可不是个普通学生。就在2个月前，他和阿里达成深度合作，开发的一款电商辅助软件，月流水达到了5000万级别。各位，他的未来绝不是现在可以估量的。他自己也跟我说过，他要搭建覆盖全京南乃至全省全国的智慧生活网络平台。好了，这件事情不用再争了。我赞成魏国的看法，时代向前，非人力可抗衡。既然要搞互联网经济，就要有互联网思维，分散就是死亡，平台化才是出路。既然魏国如此决心，又有这么优秀的人才储备，这件事就交给你们区牵头，全权负责。大家觉得呢？全票通过。接下来就是试点推广问题，教育组配合，各区协调。魏国，你说的兵贵神速，我很认同。不过我对那个能做5000万流水的小同学很有兴趣，你尽快把这件事敲定落地。等到项目在全市铺开时，我想见见这个林渊。是，领导。喂，是我。哎呦，小林，你可算接电话了！这一整天你跑哪儿去了？你知不知道区里市里多少领导在找你？宋署长，实在不好意思，我这几天实在是太累了，一直在加班做新的产品研发。先不说这个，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市里的决定下来了，领导在会议上力保你，现在市里全票通过，太华算网络团购平台这个项目正式落地，由我们区全面牵头。现在你立刻马上处置好手头的事儿，文件明天一早就会下发到各个学校，你要打好这个时间差，把准备工作做在前面，要用最快的时间拿到相关的数据。是，保证完成任务。领导好，我是林渊。对，感谢领导支持，一定不负重托，保证完成任务。市里决定了，全京南所有高校交给我们全权负责。明天文件下发，咱们就要开始干活了。全市，我们现在负责这个项目的人只有我和王林，如果按我们2个人去跑业务，跑断腿都不可能忙得过来。这一步是不是跨得有点大？人手确实是个大问题。你有什么想法？林总，我觉得咱们可以利用现有的资源。目前财大这边的贫困生团队虽然只是兼职，但经过这半个月的磨练，他们对整套流程已经非常熟悉了。接货、分拣、扫码、配送，这些都没有什么技术性难题，他们属于熟练工。我建议把这批贫困生放到各个校园，2到3天，在不同的校园里面再选择相对聪明一点的学生，这样我们就可以快速裂变，快速扩张。好主意，到时候不要亏待了这帮学生，可以多发一点津贴。本来都是贫困学生，多帮帮他们也是好的。但是光有干活的人还不行，咱们到了别的学校，那是人生地不熟，怎么让那边的学生知道我们？怎么让他们下单？我们可以找到这个学校有影响力的学生，比如校草、校花，他们都是本校的风云人物。这样的话，比我们自己去做宣传，省时省力，还省钱。还有，光搞定学生不行，每个学校的学生会那是绕不开的坎儿，就像咱们学校那个傅万里，但如果他不配合，3天2头给你找茬，也很麻烦。我的想法是，把各个学校的学生会主席组织起来，开个会，比如提供勤工俭学岗位给他们做业绩，或者是赞助他们学校的活动，也可以提供一笔赞助资金，让学生会也帮我们动起来。如果全京南的学生会主长全部到场，恐怕不容易，不如我们多跑几趟。比如仙林大学城这种高校云集的地方，一片区域一片区域的组织起来。为了防止有人不配合工作，既然是市政府点头全力支持的，我们就直接以市政府的名义把他们召集起来。这样的话，不管他们有什么想法，也只能配合我们。行，就这么干。这件事交给你全权负责。林总，还有最后一件事，这次动员大会您必须要出面，至少学生会动员这一块你必须出面。在财大您可以在幕后让王林或者我在前面顶着，但是在全市的高校面前，这些学生会主席会写工作汇报，他们上面肯定会说和谁开了会，是谁动员了他们，所以你必须要站出来这一次，至少第一次必须如此。这样领导们就会从报告上看到你的名字，这样咱们公司以后开展各项业务都会方便很多。的确，我可以在财大低调，是因为我享受这种生活，但是在外面绝对不行。你说的对。校长，市里面已经下文件了，我肯定需要和这些学校打交道。您是校长，你也应该认识别的校长吧？啥？让我去喊南大的校长？林渊啊，你是不是拿我寻开心呢？您不也是校长吗？大家都是同行，打个电话的事儿呗。这能一样吗？
咱们这是金南财大的仙林分校，说白了还是个二本。你知道南大、南师大那种学校的校长是什么级别吗？这中间差着好几级呢。我要是给人家打电话，人家秘书都不一定接。这就是圈子，圈子不同，硬融是融不进去的。那咋办？市里的文件都下了，让我务必抓紧时间做好一切准备工作。这事儿啊，你得找宋明，他是招商署的副署长，专门管辖区里的企业对接和大学生创业。他和这些学校的校长、后勤处长都有业务往来。对啊，怎么把这茬忘了？校长，您喝茶。各位，时间差不多了。各位领导，百忙之中抽空过来，辛苦了。今天请大家来，主要是为了落实关于太划算团购平台推广的专项会议。下面由项目负责人林渊同学给各位领导做个汇报。各位校长好，我是林渊。市里的文件想必各位已经看过了。我今天来主要是有3件事需要各位校长行个方便。第一，物流准入，我们会搭建本地的水果运输体系，每天会有货车进入校园，我需要保卫处放行，并划定一块卸货区域。第二，组织配合，我希望各位校长能跟本校的学生会主席打个招呼，让他们配合我们的工作。毕竟我是大学生创业，我们都是同龄人，沟通起来方便。第三，是个不情之请，为了快速在各校打开局面，我希望各位校长能允许我们在学校里招募一些形象大使，通俗点说，就是咱们学校的校花校草。我想请他们在校园广播站宣传宣传，同时在学校显眼的位置上张贴海报。呵呵，这一招有点意思，到底是年轻人，脑子就是活。是啊，我们南邮男女比例失调，你要是能把南师大的校花找来还搞联姻，那我那帮学理工的小子肯定高兴坏了，到时候一定支持你生意。林同学，你放心大胆的干，既然是咱们栖霞区牵头搞的标杆项目，又是许督办力推的，我们这些老家伙肯定带头支持，不然回头老许开会的时候又要指着鼻子骂我们不支持他的工作了。林渊啊，我当了这么多年分校校长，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多校长坐在我的会议室里。以前我去本部开会都只能坐后排，今天算是沾了你的光了。校长，咱们这叫互相成就。等你以后真搞出了名堂，成了咱们京南甚至全国的大学生创业典型，那我可是沾了你的光了。放心吧，校长，这个项目一定能远超预期。场地对接和兼职人员安排就按我们说的来。另外还有一件事，我需要贵校的校花来帮我们站台做地推宣传，校草也要，同时利用广播站造势。广播站造势他们能理解，但找校花校草，没有哪所学校会专门评选校花校草，大多是同学们私下讨论的。难道遇到一个长得好看的，上去问同学你是校花吗？林总，今天跑了6所学校，场地审批全部通过，食堂门口和宿舍区1楼都划了专门的提货区。南理工和南工大那边也签了，比想象中快得多。喂，您好，我是林渊。大概就是这样，我希望能请到美校的校花来帮我们做个地推宣传，当个形象大使。林总，不用找了，我叫楚雨涵，就是南师大的学生会主席。至于你说的校花嘛，我应该就是。不过林总，既然是让我这个校花出面帮你打广告，你是不是得开工资啊？那肯定的呀，只要效果好，钱都好商量。这样吧，我准备明天上午10点组织大家一起开个碰头会，各个学校的学生会主席都来，咱们当面把流程和待遇敲定，方便后续工作开展。行，没问题，明天见。你要是校花，我还是校草呢？进。林总，大喜事儿！我们的 Pro HDR 2.0 在极客圈彻底炸了。Kevin Rose 和 Robert Scrum 这几个顶流测评博主给出了极高的评价，不仅愿意接我们的推广，甚至愿意长期为我们代言。但是您必须亲自飞一趟美国，跟他们当面签合同。当面签？郭总，我真的很忙，而且就为了签个字让我飞大半个地球，能不能搞个网签或者传真也行啊？林总，这行不通。第一，跨国电子签名的法律消息在很多州还不完善，尤其是涉及到核心技术的知识产权和商业代言。越洋传真只能作为意向，真正具备法律可靠力的必须是纸质原件和公证。第二呢？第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像 iJustin 那种 YouTube 娱乐博主，你给他打钱，他签个字就行。但 Kevin Rose 和 Scholar 他们不一样，他们是硅谷的极客，风投圈的大佬，他们不仅对软件感兴趣，
更对创造出这款软件的您感兴趣。对我感兴趣？对，老外讲究车库文化和极客精神，他们想知道是一个什么样的天才，能在156GB 内存的菠萝 3GS 上把 HDR 算法压缩到 1.8秒。他们与其说是想赚钱，不如说是想和您交个朋友，甚至是在试探未来有没有深度投资的可能。您是老板，也是灵魂人物，我不懂底层代码，我代表不了您。行吧，我去还不行吗？明天上午10点，我要跟仙林这帮学生会主席开碰头会，会议开完我得马上走，目的地美国硅谷。林总，京南禄口机场没有直飞旧金山的航班，您得先开车或者坐动车去魔都浦东机场，从这边过去大概3到4个小时，到了浦东再飞旧金山，直飞大约11个半小时。落地之后还要再转车去硅谷那边，这意味着您明天开完会出发，要在路上连续奔波将近20个小时。创业初期那是真的苦啊，怪不得那些雷布斯、马杰克成功了都要出自传，说自己当初多不容易。等到老子有一天实现了目标，把阿提干翻之后，我也出自传吹牛逼。行，我知道了，订票吧，越快越好。这女孩好漂亮，看来这就是昨天电话里那个南师大校花楚雨涵了。这颜值确实当得起校花这2个字，绰绰有余。好了，各位同学，咱们准备开会。昨天电话里基本都沟通过了，今天请各位来，主要是要各位配合我们在校内做一些宣传工作。林同学，你也知道，学校里所谓的校花校草，其实都是学生们私底下瞎传的，并没有个官方认证，这让我们上哪儿去找，也不好控制啊。这事儿不太好办，不用拘泥于称号。本质上，我们要找的就是在本校有一定影响力，在学生中间自带传播度的人。你们只管负责帮忙牵线搭桥，我这儿绝不让大家白帮忙，是有专门的宣传预算的。那么林同学，你准备给多少预算呢？1天500块。林同学还是很大方的嘛。行吧，既然你这么有诚意，那这个忙我就答应你了。这几天太划算在市里文件下一路绿灯，应该趁这个时间迅速整合京南高校圈。但团购这个东西，现阶段只是用来刷政绩，要政策建立影响力的跳板，手里看似攥着千把万现金，放在那帮资本大鳄面前连个零头都算不上，先发优势已经没了。除非早生20年，和马总他们站在一个起跑线上，否则在这个赢家通吃的互联网丛林里，连上牌桌的资格都没有。唯一破局的关键就在海外，现在有大把机会。特拉斯濒临破产，牛斯克正在四处求爷爷告奶奶，如果能砸几千万美金进去，未来就是几百倍回报。可我没那么多钱。明年菠萝发布菠萝4，如果能提前达成底层算法合作，就是躺在印钞机上睡觉。但更不现实，一个连硅谷背景都没有的华国大一学生想见斯布乔，人家前台保安都不会让进门。算了，想这些没用，还是先专注把眼前的事情做好。Jesus, you are Lin? Nice to meet you, gentlemen. Lin, 我太好奇了，现在的菠萝 3GS 只有可怜的256 MB 内存，你是怎么绕过系统原生的 ISP， 在不到2秒的时间内完成多帧合成的？这其实并不神秘，两位。我没有试图去挑战硬件的极限，只是改变了数据处理的逻辑。我使用了 Tile-based processing， 把高像素的照片切分成极小的矩阵块。CPU 每次只吞吃它能承受的数据量，处理完一块就释放内存。同时，我重写了底层指针，让多帧图像在内存中直接进行色彩异界，而不是像传统软件那样写入储存再读取。Genius， 这绝对是移动影像的未来方向。这种跨时代的技术理念，说多了自己兜不住。有一些我也只是知道个大概，里面的技术细节是不知道的。万一给了这帮全球顶尖的极客什么启发，让他们抢先申请了专利或者搞出了竞品，那自己就是纯把自己路走窄了。言多必失，点到为止。林总，这里。林总，您辛苦了。不过接下来的日程可能更辛苦。拉磨的驴也没这么干活的，还让不让人活了？
10天，整整10天，我每天像个陀螺一样在各种会议室里转，终于把全京南100多所高校的校长、处长、学生会主席全部搞定，终于能歇一会儿了。林总，10天的汇总数据出来了，远远超乎你我的想象。在那几个硅谷大 V 的带动下，我们的 slogan Open the New World 彻底爆了。仅仅1周时间，我们就登顶了 US 区 App Store 付费榜第1名，而且我们把第2名直接拉爆了，日均下载量是它的整整3倍。10天，500万的纯利，这在09年的移动互联网荒蛮时代，对于一个独立开发者团队来说，简直就是神话级别的印钞机。林总，这只是个开始。随着圣诞节假期的到来，北美会迎来一波换机潮，大量的菠萝 3GS 激活，我预计下载量还会迎来一个爆发点。干得漂亮，郭总。狂暴小鸟的数据呢？怎么在这张表上没看见？你给他投广告了吗？那个林总，这几天 Pro HDR 的数据涨得太猛，我一直盯着服务器和广告投放的优化。那只鸟我给忙忘了。林总，咱们真的要在这款游戏上砸广告费吗？它的留存率数据很一般，我真觉得没必要浪费预算。这家伙还是不相信狂暴小鸟能成功啊，但我又不能直接告诉他这个东西在未来创造的价值非常的高，甚至拍过大电影，看来只能忽悠了。郭总啊，我知道你不看好它，但你知道吗？这款游戏对我来说有特殊的意义。特殊意义？它是我投资的第1个项目，也是我们公司最初的起点。那时候我刚创业，什么都没有。看到这几只红色小鸟，我就像看到了那个不甘平庸，想要撞碎一切障碍的自己。所以这不仅是一款游戏，这是我的心血，更是我的梦想啊！这只破鸟背后的故事这么复杂吗？郭总，我希望你能帮我实现这个梦想。我明白了，林总，您放心，我马上就去构思广告方案。其实，广告词我都替你想好了一个切入点。我之前不是让张正搞了个变态困难模式吗？你去管游上找几个专门做游戏测评的博主，给他们塞点钱。广告词就写：我不信有人能通关这个游戏，或者号称全球只有1%的聪明人才能玩到第5关。妙啊！老外最受不了的就是别人质疑他们的智商。这个标题极具煽动性，效果绝对可以。行了，去办吧。对了，我再给你批100万美金的预算，继续加大广告的投入。我需要快速的占领市场。好的，林总。林同学，我好像没有答应你去南邮帮你宣传吧？怎么南邮的学生会主席问我什么时候来？上次南邮的主席开玩笑说，能不能把南师大的校花请过去？我随口搭了一句可以，这下好了，自己吹出去的牛正主上门了。这是我考虑不周了。这样，楚同学，不知道您能不能帮我这个忙，去一下邮电大学宣传一下呢？当然，如果愿意帮这个忙，我绝对不亏待你。哦，那林同学打算怎么个不亏待法呢？加钱，在原来500的基础上，我再给你加500，一天1000，算一天结一天。林渊，你的意思就是我大晚上给你打这个电话，就是为了找个借口跟你要钱？在你眼里，我就是这种见钱眼开的人呗？我绝对没那个意思。我的原则是，所有付出的劳动都应该有相应的价值体现。当然，谈钱确实俗了。这样吧，楚同学，只要你肯帮这个忙，算我欠你一个人情。以后你只要开口提个要求，只要不违背原则，只要我林渊能做到，我绝无二话。怎么样？这还像句人话？行吧，去南邮也不是不行，多加的500得继续给，这条件我也记下了。不过暂时我也没想好有什么事情需要你帮忙。一言为定。林总，这10天的外汇营收我已经初步核算完了，扣除掉给菠萝商店的30%抽成，目前停留在咱们港岛离岸账户的净利润大概在55万美金左右，折合将近380万。干得不错。但是林总，现在面临一个很棘手的问题，这笔钱在香港，咱们怎么把它弄回国内？直接公对公转账，或者打到我个人卡里不行吗？这非常困难，甚至可以说是基本行不通。咱们国家是有严格的外汇管制的，如果您走个人账户，每个人每年的结售额度只有5万美金，这55万美金您得找10几张身份证去蚂蚁搬家，一旦被外管署盯上，直接冻结账户。如果走对公账户，那就更麻烦了。我们目前的公司是个纯正的内资私企，没有外资背景，不是中外合资企业。如果海外突然有一笔巨额美金打进来，银行第一时间就会卡住，要求你提供贸易合同、报关单。咱们卖的是虚拟软件，这东西根本没法按传统贸易去报关。就没有别的办法了？有，通过地下钱庄把美金打到他们港岛的户头，他们在这边把华币打给您。但我不建议这么做，
第一，手续费极其高昂，通常在3%到5%之间。第二，这属于洗钱，是违法的，一旦出事，不仅钱没了，人还得进去。不，违法的绝对不干。那合理合法的路子怎么走？这涉及到税务署、商务署和外管署。我们的主体在港岛，实际销售在欧美，这本身就是在钻外汇和税收的空子。要想合理合法的把钱弄回来当公司利润，最正规的途径就是招商引资。也就是说，让香港那个离岸公司作为外商回国投资，设立一家外商独资企业，或者跟我们现在的公司搞个中外合资，把这笔美金作为注册资本金打进来，然后再通过日常的运营开销、设备采购等方式，把这笔钱合法合规的转化为国内的可用资金。是的，不过具体的政策细节、审批流程我也不是很清楚，毕竟我以前只做过内资账，外资这一块复杂了，必须得专门去跑一趟相关部门问问。韩姐，你先去忙吧，这件事我来解决。喂，小林啊，怎么了？这段时间工作开展的怎么样？有没有遇到困难？宋哥，高校那边一切顺利，是不是需要我帮忙？我找您是想咨询点另外的事。什么事？你说。是这样，成立一家外商注资的企业，大概需要怎么个操作流程？你小子怎么突然问起这个来了？这可是涉及到外资准入的大事。之前不是跟您说过吗？我公司的产品有在海外市场发行，这是跟别人合伙的。现在有了一点成绩，就想来问问，如果我公司面临资金的困难，以后想把这些美金直接返回公司账户，需要怎么操作呢？你有这份心是好的，外汇回流不管多少，那都是咱们区里的招商引资成绩啊。操作起来其实说难也难，说简单也简单。你得先去商务署备案，拿到外商投资企业批准证书，然后去工商署办营业执照，再去外管署开立外汇资本金账户。这笔钱进来之后不能随便提现，必须按照你申报的用途进行结汇。当然，这里面最麻烦的一环其实是税务。既然你想搞，等你哪天真有这方面需求了，我帮你攒个局。我把区税务署的副署长赵启龙约出来，一起吃个饭。外资企业的税收优惠和资金入境核验都归他管，有他指点，你能少走很多弯路。宋哥，您跟这个赵署长关系很好？还行吧，老朋友了。以前我们在一个部门共事过好几年，交情挺深。行，宋哥，我明白了。等我忙完这段时间，到时候还要拜托您帮我牵个线。好说好说，你先把领导交代的太划算在全市铺好，这才是你的头等大事。很好，这就是我要的结果。短短半个月，420万美金，折合近2800万。宝陶管家是依附阿里生态，别人想搞随时能搞。这一次的 Pro HDR 是完完全全掌握在自己手里的独立核心资产。至于狂暴小鸟，下载曲线几乎没什么变化，是因为 Pro HDR 把流量和媒体关注度吸干了，还是蝴蝶效应真的改变了时间线？既然重生了，每一次扇动翅膀必定会产生变化。不过太划算对水果店的冲击已经开始显现了，全京南学校周围的水果店生意腰斩，老板们现在恨不得扒了我的皮。但落后模式被淘汰是必然的，抱怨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小林啊，大喜事，市里的奖。什么奖？你上次那个宝陶管家月流水突破5000万的报告，领导不是给你报到市里去了吗？批下来了，给你评了个京南市年度科技创新青年人才奖，这可是市级的荣誉。你准备准备，下周代表咱们区去大礼堂领奖，到时候市电视台和省台的记者都会来采访，你赶紧组织个发言稿，可千万别给咱们区丢脸啊！宋哥，这奖我能不能不去领啊？或者我安排公司里的其他人去帮我领这个奖，可以吗？你小子疯了吧？你知不知道体制内多少人为了这么个市级荣誉，打破了头都抢不到？这奖状以后挂在你公司大厅里，是一个多大的荣誉？可是……别可是了，颁奖时市里的领导还要亲自接见你呢。我真搞不明白，你们这些搞技术的年轻人在想什么？这有什么好躲的？换成我巴不得现在就插上翅膀飞过去领。好，好，好，我去还不行吗？一切听宋哥安排。老杨，林总，怎么了？市里给我发了个科技创新奖，让我去台上发言，你教我这登台致辞该怎么写。林总，这不难，有个固定模板，开头第一段
必须是感谢。感谢领导的关怀和深切教导，没有领导的指路，就没有你今天的成绩。然后呢？中间部分要紧扣今年的大方针。科学发展观和转变经济发展方式，你就说你的互联网软件正是顺应了科技兴国的号召。继续，最后表个态，说以后会继续扎根京南，为家乡的经济建设添砖加瓦。太复杂了，你直接帮我把稿子写出来吧，我到时候照着念。明白，2小时内发您邮箱。领导您好。小林啊，没打扰你工作吧？是这样，1月初咱们南大校园里要举办一场极高规格的互联网生态发展座谈会，这次来的可都是重量级嘉宾，阿里的马总、千度的李总，他们都会在会上对未来互联网的发展做主题演讲。区里特意给你争取了一个名额，让我也去参会。对，你作为咱们区的大学生创业代表之一，去会场前排就坐，而且还有提问环节。你之前不是跟阿里深度合作过吗？还搞出了5000万的流水。借着这次机会，你在会上多跟他提问，互动一下，叙叙旧。有这层关系在，对你以后的发展绝对有天大的好处。神特的叙旧，要是有可能，我真想给阿离来2下。好的，督办，太感谢督办栽培了，我一定好好把握机会。不过这次座谈会倒是给了我一个机会，既然他来了，那我不能白去。京南市高校资源全国前3，但留不住互联网企业。隔壁杭城出了阿里，甚是有个启德。市里这2年大力推行软件园和科技园建设，免税补贴政策一大堆。这也是为什么那份月流水5000万的报告交上去后，市里直接特批我拿了第1名。下面请京南市年度科技创新青年人才奖获奖代表林渊同学致辞。感谢领导们的关怀，顺应科学发展观的号召，我们将继续扎根京南，先富带动后富。林渊同学，你刚才的誓词很精彩，我很好奇，你当初创造宝淘管家这款软件的初衷和想法是什么？这人有点印象，好像叫陈志明，做互联网劳务外包的，上次和我一起开过会。其实很简单，当时我观察到电商平台的商家在后台管理和订单处理上非常不方便，效率极低。如果能用一种新的编程算法把这些繁琐的技术问题打包解决掉，帮商家降本增效，这会是一个很大的市场需求。原来如此。不过今天台上站着5位领奖人，其他4位都是在实体科技和底层技术上摸爬滚打了多年，而你作为一个大一新生，因为直接拿到第1名，大家都知道是因为你报告里写的那个月流水5000万。但是我怎么在业内听说已经被阿里官方单方面强制封杀并终止合作了？既然是被大厂封杀的产品，那证明这软件本身是有缺陷或者违规的。请问林同学，你跟阿里之间的问题现在处理完了吗？陈志明用心险恶，他在暗示市领导，我那个5000万的成绩是个被阿里封杀的违规产品。如果我在这个场合气急败坏的痛骂阿里过河拆桥，马上就会传到大杭市那边。以阿里现在的体量，我绝对没有硬刚的资格，所以我不能骂，也不能承认和阿里之间有任何矛盾。陈总，你消息的来源可能有些被误导了。哦，是吗？首先纠正一点，我跟阿里之间没有任何矛盾。众所周知，互联网同行软件的迭代更新速度是非常快的。我们当初作为阿里生态的一个第三方补充，提供一个过渡期的解决方案。现在阿里那边投入了大量资金，自研了官方的后台管理工具，官方的基建已经完善，我们这款第三方软件的历史使命也就圆满完成了。所以，我们双方是非常友好的停止了合作，并把市场交还给了官方。这不叫封杀，这叫行业生态的良性更替。陈总是做传统外包业务的，可能对互联网产品这种快速迭代、功成身退的生命周期不太了解。不过没关系，大家都在京南发展，以后我可以多教教你。呵呵，原来是这样，那我就祝愿林同学的下一个项目能够一路长红。借陈总吉言。领导您好。小林啊，刚从市里领完奖回来吧？辛苦了啊！刚才市里开会，我听说你那个跟阿里合作的电商项目暂时终止了，是真的吗？是真的，督办。哦，这样啊，互联网这个行业嘛，更新换代快，我也不是很了解。不过终止就终止吧，年轻人还是要往前看。你那天在区里会议上不是放了豪言，说要在咱们区再造一个阿里吗？我可是一直把这话当真的啊。督办您放心，我现在手上还有几个自己独立开发的产品和项目，数据跑得还不错，未来肯定能为咱们区里多做贡献。好，
有冲劲就好。那就先这样，你先忙。现实就是这样，温情脉脉的面纱之下，全是赤裸裸的利益交换。你的利用价值一旦归零，或者达不到他们的心理预期，所有人都会瞬间换上一副面孔。许卫国这通电话看似是关心，实则是试探底牌。许卫国以为我在画饼，但他不知道 ProAge 已经在全球付费榜上杀到了第一。这家离岸公司跟京南的 LY 科技在股权上没有关联，我现在已经身在漩涡之中，不进则退，必须要再次加快步伐，拿到更多的结果。咦，刚挂上论坛的这个游戏是我的世界？什么？你想收购我的游戏？哥们儿，你认真的吗？当然。可我这款游戏连个正式发行的版本都没有，它现在只是我在独立游戏论坛上随便发的一个测试版，纯粹是我下班后业余时间敲出来自娱自乐的玩意儿。对，但我非常认可你的理念，我觉得这款游戏超级酷，我打算把它买下来，买下全套的底层代码和完整 IP。你可以来做我的游戏制作人，公司在华国，离你的家乡有点远，你可以选择留在欧洲远程办公。未来10年，游戏界最高的山只有一座，就是你的世界。这游戏后来被微硬以25亿美金收购，霸占了全球游戏销量榜首。前世马库斯把底层代码发到论坛上，引爆了整个极客圈。这游戏直接成了一场全球顶尖极客的角斗场，无数极其惊艳的模组被创造出来，硬生生把一个粗糙的小游戏抬上了一座无法逾越的神体。而我要买的不仅是这像素块，更是这个极客角斗场的主办权。拿下它之后，我只需要再投入数十人的团队，往更深层次的底层逻辑去不断构建和优化，就能把这个生态牢牢攥在自己手里。好吧，尽管这听起来难以置信，甚至有点像是在做梦，但这笔钱确实可以让我的生活得到巨大的改善。我同意。合作愉快 ，Marcus。合作愉快。合同签了 ，IP 到手了。你的世界确实是未来最伟大的游戏，可前世那个火爆全协的愤怒天鸟，这一事被我提前搞出来后，却在各大应用商店里默默无闻。我这只重生的蝴蝶已经彻底搅乱了这个时空。曾经那些必然会发生的事件，在这个被我干涉过的时空里，还会不会如期发生？50万美金砸下去，买到的到底是一个未来的100亿帝国，还是一堆烂在手里的马赛克代码？无所谓，既然上了桌子，就没有撤回筹码的道理。这几个月大家连轴转，辛苦了。好在结果是好的，目前我们公司这个月的营收利润非常可观。今天把大家叫来，希望大家能对公司以后的发展方向提出自己的意见，畅所欲言，好的、坏的，甚至你们脑子里那些天马行空的想法都可以提。毕竟一个人的眼光和思考方向是有限的，集思广益有这个必要。林总，那我就确职不恭了。第一点，我强烈建议公司立刻扩招。以咱们现在的业务体量和营收规模，公司居然只有这么点人。但我一个人只能盯死海外那一块，国内的市场呢？我刚回国不久，对国内市场的打法不太了解。但我知道一点，人口基数就在这摆着。大家看新闻也知道，08年的全球经济危机刚过去，欧美还在回血，但我们这边受到的波及相对较小。而且上面那个4万亿的刺激政策正在全面落地，未来几年国内经济绝对会迎来一个极其恐怖的上升期。第二点，我在北美体验过他们刚开始测试的4G 网络，太快了，比现在的3G 快了不知道多少倍。林总，一旦国内的基建跟上，手机端解锁了4G 网络，再配上咱们国家世界第一的制造业产能，智能手机的价格会被打到白菜价。到时候，移动互联网终端将彻底颠覆整个现有的互联网格局。厉害！我这个拿着未来剧本的重生者知道这一切很正常，但郭一凡竟然在这个09年的冬天，仅通过北美的测试网络和国内的宏观政策，就精准预测到了未来几年移动互联网大爆发的底层逻辑。傲慢永远会让我栽跟头。这个世界上从来不缺乏聪明人，更不缺乏有能力的人。郭总，我非常同意你的观点。继续。所以，林总，我们现在的明星产品确实是 Pro HDR， 但互联网迭代的速度太快了。我建议拿出一部分利润，成立专门的风投部或者战略投资部。林总，我们在国内信息相对闭塞，很难第一时间接触到硅谷或者全球最新的技术反馈。我们需要走出去，去投资下一个甚至下10个可能改变规则的项目。郭总，你的想法非常实际，而且切中要害，这也是我最近一直在考虑的事情。韩姐，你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林总，这几个月我其实一直想找您商量，但您实在太忙了，中间还夹杂着阿里强行终止合作那种突发事件。我要说的问题和郭总的方向一致，资金的使用效率，
咱们公司账上的资金一直处于严重的闲置状态。就比如之前那个月流水过5000万的项目，虽然终止了，但那笔款其中2/3一直趴在公库上，没有产生任何实际收益。再加上现在海外 Pro HDR 的爆发，离岸账户里的美金营收已经达到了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钱趴在账上就是在贬值。韩姐批评的对，这方面我确实欠考虑了。这样，你写一个计划方案。张总，看你憋了半天了，技术部有什么意见？林总，我确实有意见。首先，咱们技术部现在干的活实在是太少了。真的，大家别笑，咱们公司给技术部开的工资，在整个仙林大学堂绝对是顶盖的。但我们平时除了维护一下太划算的后台，根本没事干，闲得发慌。除了前几天熬夜赶 Pro HDR 2.0 那个版本，而且那次加班，核心底层的那些算法全是林总您一个人敲出来的，我们在旁边也就是打个下手，跑个测试。林总，我希望您能多分配给我们一点工作，多立几个新项目，多开发几款新产品，不然我们技术部都觉得这钱拿不踏实。放心吧，马上你们的工作就会忙起来，希望到时候你别再抱怨说少给你们的点工作。因为如同郭总说的，这个世界的互联网即将迎来一场颠覆性的改变，谁能掌握先机，谁就能在未来站稳脚跟。林总，我也有点意见。林总，我来汇报一下。这段时间我天天在大学城和果铺市场跑，发现了一个不太好的苗头。咱们的进货渠道那边最近一直有生面孔在打问我们的出货量。不仅如此，连学校里那些帮我们兼职的大学生，私底下也被人套过话，有人在偷偷计算我们每天的订单数据和利润率。所以我敢断定，最多到明年春季开学，咱们太划算的模式绝对会在外省甚至本省被彻底复制，会有大批的模仿者进场。第二点，也是郭总刚才提到的，公司架构问题。我本人不是学市场营销出身的，但现在国内的地推拉新甚至后勤结算，我什么我都在干。说句难听的，公司如果赚点辛苦钱的小作坊，这么干没问题，省钱嘛。但现在咱们公司的利润明显已经不是小打小闹了。大家可能觉得体制内的政府部门很臃肿，部门多得吓人，但实际上从行政运转的角度来说，每一个职能部门的存在都有其特定的作用。咱们公司现在最宝贵的财富就是林总，您能直接扁平化指挥大家，效率极高。另外，王林这段时间跟着我跑前跑后，进步非常大，能吃苦。但我建议，接下来的扩张阶段，让他先留在市场部多历练历练，把地基打牢。光明总结得很到位，一针见血。既然问题都抛出来了，那我就定个调子。接下来公司发展的核心战略，第一步就是进军游戏界，不仅仅是现有的那2款，只要资金允许，我会全面铺开。我可以给大家透个底，咱们的明星产品 Pro HDR 上线不到1个月，净利润逼近3000万。各位一定很奇怪，我为什么要告诉大家这个？是因为技术部除了张总，其他人的技术非常一般。当然，我当初既然把你们招进来，就是看中了你们像一张白纸。我希望你们能成为公司的骨干，成为未来扩招后各个技术小组的备选负责人。所以，你们作为技术部的骨干，应该更有紧迫感才对。马上技术部就要大规模招人，我希望大家能跟我齐头并进，把这个部门做大。未来，我们的目标是国际市场，会有国外的顶尖程序员加入我们。所以，从今天起，你们不仅要精进代码，务必把英语口语给我练好。未来我们的重心绝对不是放在国内。一个人想要进步，就必须不断的学习。你们看我什么都不懂，今天开会，我不照样被韩姐批评资金闲置吗？在咱们这儿不讲那些虚头巴脑的官话套话。未来公司的扩张会超乎大家的想象，所以我希望大家不要掉队。你们是我第一批员工，我希望以后在座的各位都是负责人。行了，今天的会就开到这儿，散会。各就各位，准备干活。马上公司迎来快速发展，人员扩张必须先在自己团队内部树立威严。关系不能走得太近，也不能太远。作为老板要把握分寸，不仅是公司所有人，包括我自己，都要不断学习和进步。周总，我需要一批人，确切的说，是一批技术成熟、能直接上手干活的游戏开发程序员，主攻 Java， 懂底层物理引擎重构的最好。这个要求不是太好找啊。现在的游戏市场应该有不少现成的人才。比如今年第10城市刚丢了妖兽世界的代理权，内部肯定在大裁员大盗动，还有生态那边应该也有不少想跳槽换环境的老手。林总连这个都知道，尽快帮我挖。薪资待遇我可以在他们原有的基础上直接上浮30%到50%。林总，这个需求我能接，不过您这个胃口不小，第10城市和生态那边的人都是被大厂养刁了的，光靠薪资上浮不一定能打动他们。您还有什么附加条件吗？条件可以谈，只要人有真本事，期权、分红、项目奖金都可以给。
我只有一个要求：技术过关，人品过硬。来了就得干活，不能摆大厂的架子。除了程序员，我还需要一个顶尖的 HR， 要求能在极短时间内帮我把公司的人事架构和薪酬体系搭起来。另外，我还需要一个顶级的市场部经理，要操盘过千万级别宣发的那种，帮我统管国内的业务运行。林总果然厉害，第9国事和盛大那边确实在进行人员更替，我这里也有一些资源 ，HR 和市场总监，我也会在长三角的资源库里给您筛选。您的要求我们会尽快处理，请等我的好消息。好，越快越好。小林来了，坐。这段时间怎么样？高校那边铺的还顺利吧？托宋哥的福，一切顺利。咱们太划算高校试点正好满1个月，首月的总流水大概是不到800万，这还是在很多高校刚开始磨合没完全放开的情况下。我做了一个保守估计，明年全年的销售目标应该能稳稳突破6000万左右。前期遇到的一些物流和学生会交接的问题，我也已经安排妥善处理完了。各方面的数据和材料都已经做实了。宋哥，您看，这事儿是不是可以向领导那边正式汇报了？数据做得很扎实，这份管报是个好东西。不过小林啊，我有点看不懂你了。怎么了？你当初在会议上可是当着一众领导的面喊出了1万亿市场的口号，但你看现在这个太划算，如果按照目前的体量，哪怕把全省的高校都吃下来，1年撑死也就几个亿的流水。是这样。而且你这个团购的毛利非常低，你东捐一点西扣一点，再除掉运营成本，最后落到手里的净利润估计也没多。说难听点，从目前看，你这根本不是什么颠覆性的互联网创新，你这相当于利用政府的红头文治，把高校周围那些传统水果商户全给挤压死了，强行从他们嘴里抠出来的这点钱，这离你说的1万亿市场落差也太大了。宋署长，您说的对，这就是个赚辛苦钱的过渡产品。现在的核心问题在于硬件的普及地，虽然出了智能手机，但根本没有普及，价格太贵，大家上网主要还是靠电脑。但您想想，有多少家庭现在有电脑，而且会使用呢？现在的主力军只能是大学生，高中生面临高考压力，家长学校不让玩电脑，而大部分中老年人连键盘都认不全，更别提网购了。没有足够庞大的网民基数，我的很多战略根本铺不开。我必须等市场的硬件配合，等那个让所有人都能随时随地上网的时代到来。其实我手里有新的具有颠覆性的功能准备上线，但现在我手底下那帮学生的技术达不到要求，所以我今天刚去了一趟猎头公司，准备花重金大换血。稍微等一等，给我一点时间。行，你的思路清晰就好。那我先把你这份材料往上报，等市里领导的日程空出来，你再去当面汇报。还有个事，1月中旬南大那个互联网座谈会，你也接到了邀请吧？接到了。我知道你们之间闹了不愉快，但我得提醒你一句，这次座谈会，阿里的马总会亲自出席演讲。无论你们私底下有什么矛盾，到了那种全省媒体都在场的公开场合，面子是必须要给的。宋哥，你放心吧，我心里有数。如果我心里有想法，在之前师表彰大会那一天，我就已经会说阿离的事情。说到底，我不怪他，也不恨他，我自己实力不足，不如别人，怪不了谁。小林啊，我一路走来也并不容易，有些话其实我不应该说，可能这么比喻也不对，但是咬人的狗不叫。你若有一天真能跟阿离掰掰手腕，到时候……宋哥，那我先走了。我从来就不是什么宽宏大量的正人君子，我是个实打实的小人，小人报仇，分秒必争。这次的座谈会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等着吧，再等等。